今天我们就从一次离奇的考古发现说起。在福建省顺昌县的深山中，考古人员找到了一座神秘的古庙。庙不大，只有10几平见方，却香火不断。庙里供奉着2位圣人的合葬墓，一块石碑上刻着齐天大圣4个大字，旁边还刻着通天大圣。据说这里埋葬的正是《西游记》里大名鼎鼎的美猴王孙悟空。当地百姓世代流传，千万不能打扰了这齐天大圣的长眠，否则必有大祸降临。在20世纪70年代末，福建的文物部门曾计划发掘此墓，但村民们死命阻止，一直到了2008年，考古队终于进入这座双圣庙，小心翼翼地开启墓穴。让人瞠目结舌的是，他们居然从墓中出土了一根长长的铁棍，这铁棍长约丈余，通体黝黑，已经锈蚀，但形制和传说中的如意金箍棒极其相似。这难道就是孙悟空的随身武器？孙悟空真的存在过吗？还是后人异想天开，给虚构的猴王建了坟墓呢？要解开这个谜团，我们得把时间轴拨回1300多年前，去看看那位带回真经的唐朝高僧玄奘，他真实的经历究竟有多么不可思议，又是如何孕育出了孙悟空这样的神话人物。唐僧玄奘，俗姓陈，名一，出生于隋朝末年的602年。他从小聪颖好学，立志钻研佛法。20岁时，玄奘正式出家为僧，法号玄奘。唐太宗贞观年间，佛教经典在大唐广为流传，但许多经书是前人翻译的，错漏混杂，让玄奘心中生疑，佛祖的真意真的是如此吗？于是这个年轻的僧人下定决心，不惜千里万里，也要亲赴佛法源头的天竺古印度寻找真经。这在当时是极为大胆的念头，因为自汉唐以来，中原赴西域的道路漫长险阻，九死一生。但玄奘求法之心已定，哪怕独自踏上西行之路，也在所不辞。贞观元年，玄奘曾上书朝廷，希望得到官方许可前往西域取经。然而唐太宗念及边境多乱，不允许僧人独自出国，他的申请石沉大海。但玄奘没有放弃。贞观3年，公元629年，27岁的玄奘暗下决心，即使冒犯朝廷禁令，也要西行。他扮作平民，带着简单行囊和一路化缘得来的干粮，偷偷离开长安，展开了震古烁今的西天取经之旅。一路向西，他翻山越岭抵达凉州，经甘肃武威，又辗转到了敦煌以西的瓜州地界。当时西出玉门关以外就是大漠荒原，朝廷在边塞驻有重兵把守，不准行人擅自出关。玄奘在瓜州被边防守军拦下，无法前进。幸运的是，当地一些仰慕他道德学问的僧人愿意相助，还有官员同情他的求法愿望，在暗中放行。一个漆黑的夜里，玄奘趁着月色混出边关，正式踏入茫茫无际的大戈壁沙漠。西行之路的第一个大关卡，就是令人闻风丧胆的莫赫岩气，一片连绵数百里的死亡沙漠。白天烈日灼灼，空气炙热如蒸笼；夜晚寒风如刀，孤月冷寂。更可怕的是，沙漠中找不到半点水源。出发前，玄奘仅仅备了一袋清水和一袋炒麦作为干粮。他雇佣了一位熟悉路途的胡人向导石盘陀同行。然而走入沙海后不久，这位向导就被恶劣的环境吓破了胆。他对玄奘说，这无边的沙漠里有可怕的魔鬼，继续前进必死无疑，劝他赶快原路返回。但玄奘不为所动。夜幕降临时，石盘陀趁玄奘不备，调转马头逃回了东方，丢下玄奘一人独对荒漠。回望东方，已看不见丝毫人烟，前方则是不见尽头的沙丘和暗夜。孤身一人的玄奘陷入了极端危险的境地，他没有退路，也从未想过退缩，宁可向西方踏出一步而死，绝不往东方退一步苟且偷生。在无人闻见的茫茫大漠中，玄奘心中只有这个信念。他收拾起悲愤和恐惧，牵着坐骑继续向西。为防迷失方向，他白天依据太阳定位，夜晚仰望北极星前行。沙漠中没有道路，他就寻找前人留下的白骨作为路标。昔年无数商旅和行脚僧客死途中，骸骨成了后继者唯一的指引。
就这样，玄奘孤身一人走了4天4夜，滴水未进，粒米未食，烈日下口干舌燥，头晕目眩，每一步都变得沉重如铅。然而，支撑玄奘的是坚定的信念与坚韧的意志。他白天念经祷告，默想佛陀的恩德，夜里就抱着佛像默默祈求力量。在体力极尽极限时，他仿佛感受到一股无形的力量在背后推动着自己前行。传说中，沙漠里常出现妖魔幻象，诱惑行人偏离正道，但玄奘定力惊人，闭目合掌，不为所惑。当第5天拂晓到来时，奄奄一息的玄奘终于穿过了这片瀚海地狱。他睁开干涩的双眼，远处隐约出现了一片绿洲的轮廓，前方就是西域小国伊吾的边境。玄奘尝试扬声念诵佛经，发现自己居然还有微弱的声音回响在空旷的沙海之中。他知道自己撑过来了。离开沙漠后，玄奘筋疲力尽地倒在绿洲边缘，被当地的牧民发现搭救。很快，附近小国的国王听说东方来了一位不畏生死的求法高僧，对他大为钦佩，派人隆重迎接。玄奘调养几日，继续西行。他历经千辛万苦，终于在贞观4年公元630年抵达西域大国高昌，今新疆吐鲁番。高昌王屈文泰早就听闻中原有位高僧不远万里求取佛经，特地在城外10里相迎。当玄奘进入高昌城时，国王亲自携后妃出来拜见，把他奉为上宾，安排在王宫离宫内供养休息。屈文泰苦劝玄奘留在高昌，不要再去危险的西天取经。高昌国愿为他提供最好的书斋和供养，让他在此安心翻译佛经。玄奘当然拒绝了，他郑重地对国王说：“我此次到此，正是为了继续前往天竺求法。大王若执意阻拦，除非留下我的尸骨，我的意志和决心，大王是留不住的。”说罢，玄奘干脆绝食3日，以示坚定态度。屈文泰被玄奘的诚心壮志深深打动，不得不尊重他的选择。他感叹自己虽然贵为国君，却无法动摇一介僧人的决心，心中对玄奘愈发敬佩。临别前，高昌王为玄奘提供了极大的支援，他与玄奘歃血为盟，结为兄弟，表示一定全力相助，完成取经伟业。屈文泰准备了丰厚的路费、丝绸和书信，让玄奘带着去赠予沿途各国，以便换取帮助和通行。同时，他请玄奘收下4名年轻的沙弥、小和尚作为弟子侍从，好一路照料生活起居。这4个娃娃僧就像是此时加入玄奘团队的小小徒弟。唐僧取经从此不再孤单一人，身旁终于有了几个追随者的身影。玄奘欣然接受了这些安排，感激地告别高昌国，继续向更遥远的西方进发。离开高昌后，玄奘走向当时西域最艰险的地带葱岭和雪山。所谓葱岭，即今天帕米尔高原一带的崇山峻岭，而雪山则是兴都库什山脉和喜马拉雅山脉的统称。唐代以来，多少东西方往来旅人困死在这些大雪山中，留下白骨如林。玄奘一行穿越高原时，气候高寒缺氧，他脚踏冰雪，身披单衣，每前进一步都要鼓足勇气。传说他途经一处黑风山，遇上骤降的暴风雪和遮天蔽日的黑沙尘暴，天昏地暗中分不清方向，有随行的小沙弥吓得痛哭，以为众人难逃一死。但玄奘临危不乱，带领弟子们裹紧僧袍，匍匐前进，终于走出了暴风雪肆虐的山口。还有一次，他经过峡谷绝壁的小道，下方是万丈深渊，狂风呼啸，几乎将人掀翻。其他人胆战心惊，不敢挪步，而玄奘镇定自若，手扶悬崖岩壁，一寸一寸地挨过了这段剑桥。可以说，大唐高僧凭借着过人的勇气与毅力，在凡人难以通行的险境中闯出了一条求法之路。贞观5年公元631年，玄奘翻越层峦叠嶂，终于到达了印度次大陆的西北边境。他踏入了佛教圣地的核心区域，眼前展开的是古印度灿烂的文明图景。在接下来的数年里，玄奘如饥似渴地遍访印度各地的高僧大德，游学于无数寺院林间。他一路南下，到达佛教重镇那烂陀寺。
这里正是当时印度佛学最高学府。那烂陀寺占地广阔，荟萃了全印度上万名僧人和数千名学者。寺院住持戒贤法师已经100多岁高龄，德高望重。玄奘拜戒贤为师，在那烂陀潜心学习梵文和大乘佛法典籍，一待就是5年。因为勤学好问，过目不忘，玄奘很快掌握了大量经论。他对佛教义理的领悟力令戒贤赞叹不已。几年后，玄奘通晓的佛教经论部数超过50部，已经可称为名副其实的三藏法师。寺中长老推举他为10位三藏法师之一，这是对经律论三藏皆精通的大师们的尊称。昔日远道而来的异国僧人，终于在佛法的发源地登上了学术巅峰。玄奘在天竺的声名日隆，引起了当朝帝王的注意。贞观16年，公元642年，印度摩揭陀国的戒日王，一名相当于太阳王，以及著名的戒日王哈尔沙，决定召开一场前所未有的佛法辩论大会，邀请各国名僧参加。在18位国王的支持下，数千僧众和外道学者云集于曲女城，共襄盛举。戒日王钦点玄奘担任大会的论主，也就是主要的辩师。大会上，玄奘镇定从容地登坛演讲，对佛教教义进行系统阐述，允许任何人在会上向他发难挑战。结果连讲数天，无一人能驳倒他的论点。满座梵音之中，玄奘辩才无碍，如天神附体，令在场各方无不心服口服。一时间，玄奘法师的大名传遍五印，古印度全境，大小乘佛教徒都争相膜拜他。大乘佛徒尊他为大乘天，小乘佛徒则奉他为解脱天。玄奘以一介东土僧人之躯，在古印度赢得了近乎膜拜的荣誉。辩论会后，戒日王又举行了隆重的法会，坚决挽留玄奘长驻印度，甚至愿意献上一切资源供养。但玄奘深知自己此行真正的使命，他来印度求法，并非为了留在这里当大师，而是要把这里的真经带回故土，利益故土众生。于是，玄奘婉拒了戒日王和诸多国王优渥的待遇与盛情挽留，再度踏上东归之路。临行前，玄奘把在印度各地所得的珍贵金银财宝、玉石沉香等供养品几乎全部布施给寺院和贫苦民众，只带走取经必须的典籍与圣物。他知恩报恩，不带走人家一厘一毫，让整个古印度为之动容。贞观19年，公元645年正月，历经17年漂泊的玄奘法师终于回到了阔别已久的大唐长安。当他踏入国门的时候，沿途早已万民空巷。唐太宗特地下令派高官远迎，长安城里僧俗数千人自发出城相候，道路两旁挤满了欢呼的人群，人们争相一睹这位传奇僧人的风采。唐史记载当时场景，道俗奔迎，清都罢市，可见长安城为之轰动，连生意人都关了铺子出门迎接。玄奘带回的战利品极其丰富，光是满载经典的骆驼马匹就有20多匹。他当众展示了自己从天竺请回的珍贵佛经和佛像，经论总计657部，分属大小成10多个部派，还有佛陀金像、舍利、菩提树枝等难得的圣物。一时间举国哗然，所有人都意识到玄奘此行是何等丰硕的文化壮举，这些真经将成为无价之宝。唐太宗李世民很快在宫中召见了玄奘，这位帝王对玄奘的胆识和才学极为赞赏，称他为法门领袖，视若座上宾。李世民本想重赏玄奘，甚至劝他还俗出仕，担任朝廷要职，但玄奘胸无俗念，坚决谢绝了荣华富贵的邀请，恳请皇帝允许自己以僧人身份主持易经大业。李世民被他坚定的虔诚所折服，当即同意在长安为他设立了国家易经院。从此，玄奘潜心易经，不问世事，把全部生命余光都奉献给了文化和信仰。据史载，玄奘回国后的19年间，共翻译经论75部，1300多卷，奠定了汉传佛教义理的根基，对后世佛学影响深远。此外，他还奉唐太宗之命口述西行见闻，由弟子编辑笔录成书，这就是著名的《大唐西域记》。这部著作记载了130多个国家的山川、地理和
和民情风俗，成为后世研究中亚、南亚文明的宝库。可以说，玄奘一生的功业不仅仅属于宗教，更是一座横亘东西方文化之间的丰碑。西行求法归来的玄奘，既是高僧，也是伟大的探险家、学者和文化使者。麟德元年，公元664年2月，玄奘在长安城郊玉华寺圆寂，结束了62载传奇而波澜壮阔的人生。唐高宗厚葬玄奘于白鹿原兴教寺下，建塔纪念。玄奘遗体火化后，遗骨舍利分藏各地，成为世人朝拜的圣物。唐僧虽已远去，但他留给人间的故事才刚刚开始发酵。在玄奘大师圆寂后的几个世纪里，人们对他西行取经的事迹一直津津乐道，民间开始流传各种传奇的版本，把这段取经史诗渲染得愈发神奇。那么，真实历史上的玄奘法师究竟强悍在何处？答案已经不言自明。强悍的不只是他的体魄，更是他的意志和智慧。他凭一己之力征服了漫天风沙和滚滚雪山，征服了知识的高峰，也征服了贪生怕死的自己。玄奘没有降妖伏魔的超能力，但他有百折不回的决心和慈悲度人的信念，这才是他最强大的武器。这样的唐僧，不正比小说中那个手无缚鸡之力，处处靠徒弟保护的柔弱师傅强悍千百倍吗？说到这里，一个问题浮现出来，现实中没有神通广大的孙悟空护送，玄奘是怎样活着走完全程的呢？毕竟《西游记》中唐僧师徒经历的是9981难，没有降妖除怪的齐天大圣开路，唐僧寸步难行。然而现实中的玄奘真的是独自面对一切吗？其实在历史上，玄奘的旅途中也并非没有贵人相助，只不过那些帮助他的人不是真正的神仙妖怪，而是一个个平凡又伟大的凡人。比如前文提到的高昌王屈文泰，就是真人版取经团队的强力后援。又比如在玄奘出离长安时，曾有几位僧人朋友、地方官员，甚至边疆将士在暗中为他提供向导、资粮和关照。如果说玄奘的旅途有什么看不见的保护，那正是他一路上以德行和诚心感召的人心。每当玄奘经过一个国家，他的人格魅力和求法热忱都会令当地的国王、僧众折服，大家纷纷敬重这位来自大唐的求道者，愿意给予他最大的帮助与礼遇。可以说，玄奘的坚定、勇敢与仁爱，为他赢得了一路的护法善缘。没有孙悟空，他依然闯过了一个个生死难关，靠的就是人间真情与自己的超凡意志。然而，正因为玄奘历程充满艰险和奇迹，更给了后世丰富的素材去进行艺术创作和想象加工。大约从唐末5代开始，民间就出现了关于玄奘取经的传说故事集，其中人们渐渐在虚构玄奘旅途时，给他添置了几位超自然的徒弟作为助手，专门负责降妖除魔，保护师傅。最早崭露头角的正是齐天大圣孙悟空这只神猴形象。现有资料显示，早在宋代说话人的话本小说中，就已经出现了一个会72变、上天入地、本领高强的猴行者，在路途中帮助玄奘降妖伏怪。这只猴子自称来自花果山水帘洞，因偷吃王母娘娘的蟠桃被天庭惩罚，赶下凡间后保护唐僧西行。他一出场就大闹白虎岭，斩黑龙，收服申沙神，闹得神乎其神。宋人编的这些故事，把取经之旅描绘得像神魔剧场一般热闹。到了元朝，取经故事更加家喻户晓，甚至被正式搬上戏曲舞台。元末杂剧作家杨景贤创作了一部《西游记》杂剧，长达24出，是当时篇幅最巨大的剧本之一。杨景贤在总结前人传说的基础上，完整勾勒出了唐僧师徒4人西天取经的整体框架，并赋予了孙悟空更加丰满的性格。这出杂剧里的孙悟空形象已经和明代吴承恩小说中的美猴王颇为相似，可以说是吴承恩写作《西游记》的直接蓝本。由此可见，在吴承恩执笔之前，孙悟空早已在中国的民间文艺中修炼成型了。值得一提的是，在中国西北的敦煌、甘肃一带，也发现了印证孙悟空早期形象的实物证据。
敦煌石窟中唐宋以来的壁画，有的就描绘了一个手持铁棒的猴面神将形象，被认为可能是齐天大圣的雏形。而在甘肃榆林石窟的一幅西夏时期11世纪的壁画《唐僧取经图》上，更清晰地画出了3个角色：玄奘大师、白马以及一位跟随在侧的猴行者。画中的猴行者身穿白衣，神态灵巧，与传说中的孙悟空十分相像。这些考古发现证明，在玄奘去世几百年后，他与一只神通广大的猴子同行取经的故事已经广泛流传，并深深刻在了中国人的集体想象中。明朝中叶，小说家吴承恩将这一系列传奇故事集大成，创作出章回体长篇小说《西游记》。自此，唐僧师徒4人西天取经的形象彻底深入人心，成为中华文化中最脍炙人口的神话传说之一。小说里，白龙马、猪八戒、沙和尚3位徒弟各具特色，但最吸睛的仍然是齐天大圣孙悟空。他大闹天宫，桀骜不驯，最后皈依正道，保护师父，一路降妖伏魔，终成正果。可以说，没有孙悟空，就没有《西游记》的万古流芳。而孙悟空之所以如此迷人，正在于他是中外文化交流与中国民间创造力的结晶。一方面，他让人联想到印度神话中帮助罗摩的神猴哈努曼，这很可能是唐代以来传入中土的外来故事对孙悟空的灵感启迪。另一方面，孙悟空又贴合中国本土传说中对猴精灵兽的想象和崇拜。此外，有学者指出，孙悟空的某些情节还来源于玄奘取经真实经历中的细节，例如小说中孙悟空因不满唐僧误解自己，一气之下几次想弃师而去，甚至一度生出杀念，这些都和玄奘出关时那个胆小的向导石盘陀半路逃跑，甚至企图谋害玄奘的故事相呼应。历史中，石盘陀临阵退缩，丢下玄奘独闯沙漠。小说里，吴承恩不仅让孙悟空在玄奘面前戴上了紧箍耳，象征纪律与约束，还安排了6耳猕猴等情节来考验师徒之间的忠诚与信任，或许都是从石盘陀事件中得到的灵感升华。由此观之，孙悟空并非凭空产生的一个角色，而是汇聚了多种文化源头和真人真事为原型，经过艺术发酵最终成型的。当然，我们必须强调，孙悟空作为一只会72变的石猴，在历史上是并不存在的，他是一个彻头彻尾的虚构人物。在玄奘漫长的一生中，从未出现过任何真有神通广大会说话的猴子这样的记录。所以，如果从考据学角度去深山里挖所谓孙悟空墓，想找出他的骸骨，那注定是一场美丽的误会。福建宝山上发现的那座齐天大圣墓，之所以在元末明初时期修建，很大可能是因为当地百姓对民间信仰中的猴神心存敬畏，他们相信这位降妖除魔的齐天大圣是真实存在的神灵，能够庇佑一方平安，于是自发修庙奉祀。换言之，这不过是古人造神和拜神的一种文化现象。《西游记》小说风行之后，孙悟空更是家喻户晓的英雄人物，他被奉为战神、护法大神，供奉在庙宇中接受香火，其实并不奇怪。就像关羽被封为武圣，受到历代皇帝和百姓的祭祀，孙悟空也早已走出文学，成为许多人心目中的正义神堤。福建顺昌的这根金箍棒、铁棍，经专家鉴定，确实是古代锻造的精良生铁，这说明当地人供奉齐天大圣绝非闹着玩，而是极其虔诚地献上了珍贵器物做陪葬。从这点来看，我们反而更能体会到《西游记》这部小说在明清以来对民间的深刻影响力。一个虚构的人物，因其身上寄寓的勇武正义，竟被现实的人们奉若真人，劳师动众地建庙坟、铸铁棒，来寄托精神上的信仰与向往。现在再回到那个绕了很远的问题，孙悟空真的存在吗？是的，也不是。说不是，是因为历史上确实找不到会72变的美猴王，他只活在传说和文字中。但说是，从另一种角度来看，孙悟空其实真真切切存在于我们每个人的文化记忆里，存在于每一代人的精神世界中。孙悟空3打白骨精的故事，寄寓着善恶识别的智慧。他大闹天宫的反抗，
代表着冲破樊笼的勇气，他护送唐僧的执着，象征着对真理的不懈追寻。这一切品质，不正是玄奘本人以及千百年来无数人类英雄身上的品质吗？或许可以这么说，孙悟空就是玄奘心中那头永不言败的心猿，也是我们芸芸众生心中潜藏的勇气和觉悟。这只猴子从五指山下跳出，翻筋斗云，横空出世，最终陪伴玄奘走完取经路，完成了信仰与成长的考验。千百年来，他依然陪伴着我们，用嬉笑怒骂告诉我们何为真诚，何为善良，何为无畏。这样看来，孙悟空当然存在，只不过他存在的方式不是肉身凡胎，而是一种永恒的精神符号。最后让我们想象那动人的一幕，荒凉的西域古道上，玄奘法师策马前行，他身边并没有真正的齐天大圣披挂随侍，但在无形中，他的身旁似乎又始终有一个坚强的守护者相伴。那守护者或许不是毛脸雷公嘴的猴王，而是玄奘自己内心坚定的信仰和勇气化身。真正的妖魔其实是人心中的恐惧、懈怠与贪欲，而真正的神通则是战胜自我的智慧、慈悲与毅力。玄奘用平凡人的血肉之躯走出了取经之路，这本身就是最伟大的传奇。后世人为他塑造出孙悟空的传说，是对他精神的一种浪漫注解。当我们在看到孙悟空挥舞金箍棒所向披靡，不妨想一想现实中的玄奘那位干戈遍地中手无寸铁却以无比勇气与毅力踏平万水千山的凡人高僧。正是他让我们懂得了什么叫做百折不挠，什么叫做敢问路在何方，路在脚下。玄奘的故事告诉我们，每个平凡人心中都藏着属于自己的齐天大圣。只要我们坚定信念，不惧艰难，终能战胜前路的一切妖魔，摘取真经，修得正果。今天我们来聊聊兵马俑背后的惊人秘密，它真的属于秦始皇吗？还是另有其主？这些陶俑身上的材质难道藏着古代外星黑科技？让我们深入剖析兵马俑的四大谜团，或许秦朝20而亡的真正原因就隐藏其中。首先，话说西元1974年，在中国陕西临潼的一片田野上，几位农民正在打井抗旱。第二天，他们惊讶地从井底挖出一个破碎的陶土人头，五官轮廓清晰，竟与真人头颅一般大小。村民们议论纷纷，有人说是瓦神像，有人说是天兵天将的塑像，谁也没料到这只是冰山一角。随后出土的大量陶俑证明，他们无意间发现了世界第8大奇迹——秦始皇兵马俑。消息传开，震惊了全世界。就在这个村子东边约 1.5 公里处，静卧着秦始皇的陵墓。陶俑与皇陵相隔不远，一开始人们都理所当然地认为，这座庞大的地下军团是为千古一帝秦始皇陪葬的。然而，随着考古和研究的深入，关于兵马俑的身份和来历出现了令人意想不到的疑问。第一个谜团，兵马俑的主人究竟是不是秦始皇？按照史书和考古的主流观点，兵马俑坑是秦始皇陵墓体系的一部分。史记记载，秦始皇即位后不久便开始营造陵园，动用70万人，历时数十年修建皇陵及陪葬坑。兵马俑坑位于秦陵东侧，规模宏大，被认为是为了在地下继续统帅军队，保护秦始皇的帝国在阴间万世长存。然而，一些学者提出了不同看法，其中最具争议的是建筑学者陈景元的观点。兵马俑的真正主人可能不是秦始皇，而是秦宣太后。秦宣太后名叫芈氏，小说《芈月传》中称芈月，是战国时期秦国的摄政太后，也就是秦始皇的高祖母。这听起来匪夷所思，但陈景元提出了多项令人深思的疑点。首先，兵马俑俑坑的位置距离秦始皇陵过远，史料有载，秦始皇曾下令将陵墓向外扩建300丈。然而秦汉时代的1丈只有约23公分，300丈折合现代距离仅600多公尺，而最大的兵马俑1号坑距离陵墓足有 1.7 公里之远。谁会把重要的陪葬军阵放在离陵寝这么远的地方呢？这种布局显得不合常理。第二，兵马俑军阵的编制与秦始皇时代军事记录不符。史书记载，秦始皇统一6国时，
主要依靠的是大量步兵和骑兵，而俑坑内我们看到的是以战车为主体的大型军阵，一排排武士俑随战车列阵，步兵护卫其侧。在秦始皇时期，战车的战术地位其实已逐渐被骑兵取代，如此大规模的战车方阵更像战国早期的军队风格。另外，俑坑中出土的兵器也耐人寻味，多为青铜制的戈、矛、剑等。到了秦始皇晚年，铁制兵器已经普遍使用，青铜剑反而有些落伍且沉重。为什么秦始皇会选择相对笨重落后的青铜武器陪葬，而不用当时更先进的铁器？这在逻辑上说不通。第三，兵马俑的文化风格疑点。据说秦人尚黑，秦国传统服色以黑色为尊，但兵马俑出土时身上残留的服饰颜色却是五颜六色，非常艳丽。考古发现兵马俑原本都彩绘有鲜艳的红、绿、紫、蓝等色彩，只是出土后迅速氧化剥落，如此缤纷的色调更像崇尚华美服饰的楚国文化风格。巧合的是，秦宣太后芈氏正是楚国人，她在秦国执政时也曾把楚地的风尚带入秦宫。如果兵马俑反映出楚风，会不会说明她其实与这位楚国太后有关呢？更惊人的一点来自俑坑内发现的一个神秘文字。在早期发掘报告中，有一尊武士俑的头部刻着一个奇怪的字，起初被认为是类似皮字的刻画。陈景元深入研究后，发现那个字其实可以拆解成两个独立的古字，左边是月，右边是芈，而芈月正是秦宣太后的名字。一个代表芈月的字竟然刻在兵马俑上，这难道是巧合吗？陈景元据此大胆推测，兵马俑坑极可能是当年秦宣太后的陪葬坑。这支地下军团是为护卫太后而建，他甚至还原了可能的历史情景。公元前306年，秦昭王即位年幼，由祖母宣太后摄政。据史载，宣太后去世时约公元前272年，她要求厚葬，并有人殉随葬。然而秦昭王为人仁厚，不忍生祭活人，就别出心裁地下令为母后制造与真人等大的陶俑，排列成车队仪仗，象征护送太后魂归楚国故里。这样既满足了太后对殉葬的要求，又避免了杀生，是符合当时风俗的变通之举。如果真有其事，那这批殉葬陶俑的制造时间比秦始皇出生还早了几十年。后来秦始皇统一天下，或许将这支旧时制作的俑队重新利用，纳入自己的陵园体系，于是才出现了俑坑远离陵寝，本体带有楚文化印记等种种反常现象。此外，陈景元还指出一条史书线索。史记记载，秦始皇生性忌讳谈论死亡之事，群臣不敢提及身后安排。如果始皇生前对死后世界讳莫如深，是否意味着他并没有亲自大张旗鼓地筹备过如此巨大的俑坑陪葬？这与传统观点中秦始皇自少年起就大兴土木修陵墓的说法相矛盾，也给兵马俑的归属增添了一丝悬疑。当然，陈景元的观点至今未被主流考古界所接受。很多考古学家反驳说，秦陵周围发现的所有陪葬坑，包括铜车马坑、真禽异兽坑和兵马俑坑，布局上与秦始皇陵形成一个有规律的整体，没有必要引入另一位主人的假说。秦始皇从13岁登基就开始营建陵墓，历时39年，到他驾崩时，陵墓尚未完全竣工，完全有时间也有劳力去制造这数以千计的陶俑军队。更重要的是，俑坑中不少兵器和瓦片上刻有隶书、时期的工匠印记或记号，明显属于秦始皇晚期的年代风格，而非战国中期。支持者认为，所谓月米刻字可能是泥建的厂号或他字误判，不能当作证据。至于俑坑距离和兵器材质问题，也可能是皇陵规划和陪葬习俗使然。比如兵马俑作为外葬坑，守卫陵园四方，距离远一些未尝不可。青铜武器或许因为埋葬环境要求不易生锈，刻意不用铁器。有鉴于此，多数专家仍坚持兵马俑就是秦始皇本人的地下军团。不过陈景元提出的种种疑点纵使未被证实，也让人重新审视这些陶俑的身世。一支本应威严护主的军队，为何史书只字未提？会不会真有哪位太后的传奇被埋没在尘土中？兵马俑的归属之谜至今扑朔迷离，
留待未来更多考古发现去解答。第二个谜团，2000年前的黑科技，兵马俑材质与工艺之谜。不管兵马俑最初为谁而做，有一点可以肯定，要打造这座庞大的地下军团，秦人动用了当时最顶尖的工艺技术，而且其中许多技术直到今天看来仍令人叹为观止，甚至产生超越时代的神秘感。首先让考古队大开眼界的是兵马俑身上的色彩。大多数人在博物馆中看到的兵马俑是灰褐色陶土状，其实刚出土时，它们通体彩绘，铠甲、衣袍、面容都涂有鲜艳的颜料，如朱红、紫色、绿色、蓝色等，宛如真人。可惜由于出土后与空气接触，原本涂在陶俑表面的生漆和彩绘迅速卷曲脱落，短时间内色彩就褪去殆尽。如今透过现代科技的保护手段，新发掘的陶俑才能勉强保留部分原有颜色。我们由此得知，秦代工匠已经掌握了先进的制漆和合成颜料技术，才能让俑像栩栩如生。特别是一种神秘的紫色颜料，引起科学家的巨大兴趣。这种紫色颜料，现代称作中国紫或汉紫，是古代人工合成的无机颜料，主要成分是钡铜硅酸盐。要知道，在古代，天然的紫色染料极其稀少昂贵，而秦人竟能凭借化学工艺造出紫色，堪称一项创举。更令人惊奇的是，这种中国紫颜料在历史上曾一度失传，近代科学家直到1992年才在实验室中重新合成出同样的成分。换言之，秦朝的配方技术领先世界2000多年。科学家研究发现，汉紫的制造需要将原料在1000摄氏度以上高温烧制，过程繁复，并非易事。它的姐妹颜料埃及蓝曾在古埃及和古罗马流行，但中国紫是完全独立发明的配方，在当时的亚洲孤立存在。如果没有丝绸之路的技术交流，难道是两地工匠巧合地达成了类似的化学突破吗？这不禁让人浮想联翩。更奇妙的是，现代物理学对汉紫的深入研究发现，在极低温和强磁场环境下，汉紫会产生非常特殊的量子效应，它的电子结构会从3维缩减为2维，仿佛隐去了一个维度。这种现象属于前沿的量子物理课题。有人戏称汉紫在某种条件下具有超导体性质，尽管这只是科学上的有趣发现，并非真有超能力，但想想看，2000多年前秦国的颜料工坊里，工匠们无意间造出了连现代科学家都要研究半天的神奇物质，这岂不是像极了科幻小说中的桥段？难怪有人调侃，秦始皇是不是得到过什么外星人的配方秘籍，才能炼出如此先进的材料？除了颜料，我们再看看兵马俑出土的兵器。当年发掘时，考古队员从泥土中拔出一柄青铜长剑，剑身闪着寒光，仍然锋利无比。传说工作人员用它试着切纸，20多层纸一剑斩断。要知道，普通青铜器埋在地下几十年就会锈蚀斑斑，而秦陵的青铜兵器沉睡2000年竟不锈不烂，锋芒依旧，简直不可思议。经科学检测发现，这些青铜兵器表面都有一层薄薄的铬元素膜，似乎形成了防锈的保护层。铬是一种抗腐蚀的金属，在现代常用作电镀防锈涂层，比如我们家中闪亮的水龙头多半镀铬。而令人瞠目的是，工业电镀技术是在19世纪才开始出现的。难道秦朝工匠已经懂得镀铬防锈的黑科技？这个发现当年轰动了学术界，秦陵博物院一度立碑宣称，秦人掌握了个盐氧化防护术，比西方早了2000年。这听上去几乎超出了我们对古代技术的认知。一时间，秦始皇青铜剑千年不锈，成了流传甚广的佳话。然而，真相总是曲折的。最新的研究显示，秦兵器上的铬层可能并非人为镀上去的，而是来自另一个来源。2019年，科学家发表了一项对数百件秦陵出土青铜武器的详细分析，结果发现，铬元素主要出现在青铜剑柄、剑簇、箍剑等与木质部分相连的界面上，而在剑身、剑头的大部分青铜表面几乎检测不到铬。研究人员推测，这些个其实来自于当年
涂在武器、木质、剑鞘和剑杆上的生漆。古代生漆为了着色或防腐，有可能掺入含铬的矿物成分，久而久之，漆层中的铬迁移到青铜表面，误让我们以为是镀上去的。此外，能让青铜历经数千年依然光亮的真正原因，还包括秦代青铜配方中较高的硒含量，使其硬度抗蚀性更强，以及埋藏土壤弱碱且极细密，几乎隔绝了氧气和微生物，提供了一个天然防腐的恒定环境。换句话说，秦陵兵器长存于世，可能是人与自然共同作用的结果。秦工匠高超的冶炼铸造技艺，加上黄土地母亲的厚爱守护，最终造就了这批千年不朽的武器奇迹。即便如此，我们仍要为古人的智慧点赞。当年科学家误以为是秦人发明了镀铬术，就已经肃然起敬。即使实际上没有镀铬，秦工匠打造的青铜武器本身质量极佳，也是不争的事实。那些青铜剑剑身修长而笔直，剑刃锋利，含锡量高达 20% 左右，既保持柔韧又非常锋硬，比当时其他国家的铜兵器更出色。秦俑坑还出土了大量弩机，古代弓弩的扳机机械由青铜精密铸造而成，结构复杂巧妙，包含扳动机关和扣锁，组装误差不超过毫厘。这种青铜扳机组件相当于后世的精密机械装置，使秦军弩兵可以轻松扣发强弓劲弩，射程和杀伤力远远超过传统弓箭。有人惊叹，秦军的连发弩就像古代的狙击步枪，在战场上所向披靡。如此先进的武器装备，无疑也是秦始皇迅速灭六国的重要原因之一。他不仅有人数众多的军队，还拥有当时最尖端的军事科技。除了颜料、武器这些工艺，秦始皇陵本身还藏着一项骇人的黑科技传说——水银之谜。司马迁在《史记》中记载，秦始皇陵内以水银为百川江河大海，也就是说，在地下宫殿里用水银模拟了江河湖海，让汞水长流，银光粼粼，象征整个天下归于秦始皇掌控。古人这段描述曾被视为奇谈，直到近代科学探测证实，秦陵地下的土壤中汞含量异常之高，是周边正常土壤的数十倍到上百倍，这强烈暗示着陵墓中大量水银的存在。秦始皇为何要动用如此惊人的水银？一方面，水银即汞，常温下是流动的银色液态金属，可长久不蒸发，在地下宫殿中不成河川海洋，营造壮丽壮观的永恒图景。同时，水银有剧毒，高浓度汞蒸气能杀死入侵者，成为陵墓的隐形杀机。另一方面，这恐怕也与秦始皇对长生不老的痴迷有关。他生前服食含汞的丹药以求长生，结果适得其反，可能正是汞中毒导致了他的骤然崩逝。水银在秦代方士眼中是神奇的物质，既能防腐，汞可以杀菌，防止尸体腐败，又被误认为点石成金、羽化登仙的仙药原料。可以说，秦始皇把阴阳两界都算计到了，生前以汞丹续命，死后以汞海守墓。这种对科技和神秘力量的极致利用，让人叹服之余也不寒而栗。陵墓中潜藏的水银江河，至今令考古学家对发掘主墓心存顾忌，担心打开后剧毒汞气外泄。秦始皇的墓室千年不起风，或许正是因为有这道恐怖的汞海结界镇守吧。综上可见，兵马俑所在的秦始皇陵墓工程，集中体现了当时人类能够掌握的最高科技水准，以致今天我们看来依然如同黑科技一般。例如，人工合成的中国紫颜料、铜兵器、千年防锈之谜、巧夺天工的弩机机关、阴森诡谲的水银机关，如此种种，不仅展示了古代匠人超凡的智慧，也难怪引来外星文明参与说的种种猜想。有人细问，会不会秦始皇真曾得道成仙，或接触过什么异星访客，将外星技术运用于陵墓建设？毕竟，一座秦陵之中凝聚了太多令人难以解释的超前记忆。当然，这更多只是充满想象力的玩笑与阴谋论。以科学角度看，兵马俑和秦陵的成就，是中国古代社会高生产力、高度组织动员和工匠代代积累经验的结晶。我们不必真的相信有外星人插手，但秦始皇陵的确让人感受到一种魔幻现实。2000多年前的人们
竟已经达到了如此令人叹为观止的工程水平，仿佛穿越时空来到我们眼前。而那些当时的尖端技术，有的失传了，有的被埋藏，有的直到现代科学才重新发现其玄妙。这正是秦陵兵马俑引人入胜之处，历史和科技在此交汇，现实与传说在此糅合，真相与谜团交织成了一幅神秘画卷。第三个谜团，兵马俑制作背后是否隐藏着残酷的真相？上面我们谈到，秦代选择用陶俑殉葬，某种程度上是一种文明的进步。相较殷商周朝那样用活人殉葬的血腥制度，秦始皇没有杀死真实的士兵为他陪葬，而是烧制了逼真的陶土军队，代替活人守护陵墓。这似乎表明秦朝统治者在殉葬观念上有了人道进步。然而，事情并非如此简单。造一支陶俑军队同样耗费了无数人力物力，而且其中隐约透出残酷的阴影。首先，兵马俑虽非真人，但他们的诞生几乎肯定伴随着巨大的人员伤亡。根据史料，修建秦始皇陵的劳动力多达70万，动工时间长达30多年。在漫长的岁月里，成千上万的工匠、刑徒、徭役百姓日夜挖掘土石、烧砖筑俑、开凿地宫，其中有多少人累死、病死、工伤而亡，史书没有细说，但可以想见绝非个位数。对普通百姓而言，虽然不再被当场处死陪葬，却一样可能把命丢在修墓的工地上。秦朝的暴政和沉重徭役让民不聊生，这也是日后天下造反的一大原因。可以说，陶俑军团的每一件砖瓦陶片都凝结着劳工们的血汗，甚至性命。还有一种传闻更加骇人，兵马俑之所以如此栩栩如生，面目各异，是否因为以真人为蓝本塑造？有传说揣测，秦始皇令工匠以他生前的军队将士为模型，一一打造陶俑。有的说法更极端，认为可能先用真人身体翻制模具，再浇灌粘土烧制，甚至有人暗想会不会有活人被裹尸烧成陶俑的可能，仿佛那些俑就是用真人的躯壳烧制出来的。这些传闻听起来近乎鬼话，但正因兵马俑面容各异，神态真实，才让人不禁联想，古代又没有照相技术，工匠如何把几千张脸雕得毫不重复？难道真的是依照一个个活生生的人来刻画？考古学家目前并未发现任何俑内有人骨或活人烧制痕迹，这些更多是民间的阴森想象。其实更合理的解释是，秦代工匠已经掌握了模具和手工结合的生产方式，他们可能先用陶模批量生产俑的头部、身体、四肢部件，再由雕塑师傅在每个头像上细细刻画五官发髻，增添独特表情，再组装上身体、手脚。因此，每个兵马俑既有统一尺度，也有独一无二的面孔，这充分展现了秦人工业化生产的雏形和艺术创造力的结合。虽无需采用残忍的真人翻模，但工作量之大仍然令人难以想象，一定倾注了成千工匠的心血。然而，说秦始皇仁慈，不杀士兵陪葬，并不等于他的陵墓没有活人殉葬。事实上，史书明确记载了秦陵的人殉。司马迁记录，秦始皇下葬后，后宫无子者悉令从死，也就是那些生前没有子嗣的年轻嫔妃，全部被迫殉葬。此外，为了保守陵墓机关秘密，工匠藏者禁闭杀之，所有参与修墓的工匠也被活活封在地宫中，永远埋葬。这两条记载无比残酷，意味着秦陵中埋葬了大量无辜的女子与工匠，他们以生命为帝王的安宁陪葬，只是他们的尸骨可能在主墓或其他角落与兵马俑分别埋葬。我们不由想问，秦始皇究竟在陵墓中埋藏了什么天大的秘密，需要用如此残忍的手段灭口？是为了守护那偌大的财富珍宝，还是为了隐瞒墓中潜藏的机关陷阱、奇技淫巧？亦或真的有我们前面猜想的黑科技，不能让世人知晓？无论如何，秦陵的每一寸泥土下都有生命的代价，兵马俑的威严背后也流淌着血色。许多传说围绕着这支地下军团的诡异氛围展开。在民间故事里，兵马俑有时被赋予灵性。据说秦始皇死后，他的魂魄曾点兵，命令陶俑军团在冥界继续效命，征战八荒。还有人说，
俑坑里深夜会传出隐隐的兵马嘶鸣，好似亡灵不散。当然，这只是传闻，但别忘了，秦始皇造这么多陶俑，正是寄望人死后也要有军队可用的信念。他相信这些陶俑在阴间可以化为真正的士兵，保护他的秦国江山万世延续。如果从这个角度看，秦始皇其实把对权力和永生的执念投注在了陶俑之中。他宁可杀人封墓，也要让这支由泥土塑造的军队安然待命，不受干扰。这样偏执的追求隐含着一种诅咒般的味道，仿佛用泥人来代替真人，违反生死常道，终将遭到天谴。事实上，在中国传统文化里，把人偶赋予生命往往被视为禁忌。兵马俑军团如此宏大的阴兵，让后世联想到不少离奇的灵异传说。《聊斋志异》等笔记中甚至出现过土偶、木偶夜半复活伤人的故事，令人不寒而栗。当然，这些都是后人附会的演绎，真正现实的是，数千真人为这些陶俑耗尽了生命和心血，而陶俑最终却只是静默地埋葬地下，无声无息。这是一种无言的讽刺。帝王让生者为死者效命，到头来既害了生者，也未必真能保全自己在另一个世界的荣华。第四个谜团，秦朝二世而亡的命运是否与兵马俑有关？秦始皇辛苦建立的帝国，为何在他死后仅仅几年就土崩瓦解？这一直是历史上的重大谜题之一。我们前面探讨的兵马俑诸多谜团，看似讲的是陵墓与地下军团的故事，实则与秦帝国的命运紧紧相连。或许在兵马俑身上就隐藏着秦朝二世而亡的真正原因。总的来说，可以从两方面来看，一是劳民伤财的暴政反噬，二是天命玄机的象征寓意。先看现实层面，历代史家普遍认为，秦朝快速灭亡的主因在于秦始皇的苛政和奢靡。杜牧在《阿房宫赋》中痛批秦统治者取之尽锱铢，用之如泥沙，劳役繁重，工程浩大，耗尽民力。秦始皇在统一天下后，同时进行了多项庞大工程，修长城、建直道、造阿房宫、修陵墓等等，其中每一项都投入了无数人力物力，百姓负担沉重，怨声载道。尤其是他为自己打造陵墓和陪葬坑，更是举全国之力多年经营。在秦始皇死时，整个帝国的人力已被巨大的工程透支到极限，社会矛盾一触即发。果然，他死后仅1年，公元前209年，陈胜、吴广揭竿而起，天下群雄纷纷响应反秦。秦二世胡亥即位不到3年，战火已烧到咸阳城下。公元前206年，刘邦率军攻入关中，秦王子婴投降，曾经威震四海的大秦帝国轰然倒塌。在这场帝国灭亡的悲剧中，兵马俑可以被看作秦始皇生前所造下的孽债的象征。他梦想着身后也要荣华富贵，一切如生，甚至有大军镇守。这种贪念让他不惜压榨百姓去满足。一人之死，要几十万人生不如死地劳作多年，这怎能不激起民愤？秦始皇幻想地下的兵马俑能保秦国江山千秋万代，却没想到正是为了这些陶俑和其他种种奢靡工程，断送了自己儿孙在人间的江山。可以说，秦朝二世而亡，很大程度上是报应在秦始皇的暴政和劳役上。纵然有千军万马陪葬，敌不过人心背离；纵然有黑科技傍身，也难逃天道昭昭。秦始皇企图通过不寻常的手段改写生死，最后却发现真正无法改变的是历史规律。更具传奇色彩的是第二方面，兵马俑隐隐透出的天命寓意。如果陈景元的猜想有几分道理，那就有意思了。兵马俑可能属于宣太后芈月的陪葬品，而他是楚人出身，楚国是战国7雄之一，最终被秦所灭。但秦朝亡于谁之手？正是一个楚国后代西楚霸王项羽。历史充满讽刺，秦始皇辛苦统一的江山，最终为楚人项羽所毁。而据说秦始皇墓葬中镇守他的军队，竟也带有楚人的印记。如果真如传言，那几乎像是一种宿命的安排。兵马俑不属于秦，而属于楚，他们最终也没能保护秦，反而被楚人复仇般的摧毁。史书和考古都显示，秦陵兵马俑坑曾遭到大规模的人为破坏，坑墓被火烧，陶俑许多被砸碎，
一般认为始作俑者正是项羽。项羽在秦亡后攻入关中，大肆掠夺财宝，放火焚烧了秦朝宫室。而民间传说他对秦始皇陵也不放过，一把火烧了俑坑上方的栋梁，大批陶俑被烧塌埋没。为什么项羽要挖秦陵，烧兵马俑？据说项羽的祖父项燕当年就是战死于秦军之手，秦将王翦伐楚时斩杀了项燕。项羽此举正是为报家仇国恨，他把秦始皇最引以为傲的地下军队付之一炬，既是破坏财物，也是对秦帝国的一种象征性鞭尸，让你死后的靠山也不得安宁。可以想象，当烈火吞噬俑坑时，那些陶俑无声倒下，正如同秦王朝的崩塌，再神奇的黑科技也救不了一个失去民心的政权。最终，秦皇岛一失，楚人一惧，兵马俑所守护的千秋大业化为乌有，只剩一堆残垣断壁供后人评说。因此，兵马俑四大谜团的终极启示指向了同一点：人心与天命。秦始皇倾尽国力打造不朽陵寝和地下军团，以为能借此永保帝业，结果却适得其反，加速了王朝的灭亡。他用泥人代替活人殉葬，是为了减少杀戮，还是更便利地满足私欲？不管初衷如何，劳役本身成了变相的大屠杀，甚至可以说更残忍，因为它让全天下陷入苦难。纸终究包不住火，陶俑也镇不住民怨。秦二世而亡，从根本上说并非偶然，而是秦始皇埋下的祸根，在他死后迅速发作的必然结果。纵然有千军万马陪葬，敌不过人心背离；纵然有黑科技傍身，也难逃天道昭昭。秦始皇企图通过不寻常的手段改写生死，最后却发现真正无法改变的是历史规律。回头再看这支埋藏2000年的兵马俑军团，他们沉默地站立着，见证了帝国的覆灭，见证了岁月的变迁，直到20世纪才重见天日，带给今人无尽震撼与疑问。是的，秦朝灭亡已成史实，可兵马俑的故事远未结束。关于它的主人、制造工艺、隐秘往事、历史作用，我们仍在不断探索。有些谜团或许永远无解，有些真相也许正在地下瞩目中沉睡，等待着我们将来揭开。兵马俑被誉为世界第8大奇迹，的确实至名归。它凝聚了古代文明最高的艺术和科技，也是人类幻想与信仰的载体。然而，它同时也是一面镜子，照出权力者的野心与偏执，照出演进中的文明如何抛弃血腥，又陷入另一种疯狂。秦始皇凭借铁血和创新，创造了空前强大的帝国，也因为傲慢和残暴，毁掉了这份基业。他没有得到长生不老，却以另一种方式实现了不朽。他的地下军队让世人千年后仍记住了他的名字和功过。当我们走进俑坑博物馆，凝视着一张张冷峻的陶俑面孔时，不禁会思索，这些沉默的士兵在诉说什么？他们曾经守护的帝王早已烟消云散，他们倒成了后世的文化瑰宝。他们脚下埋藏的秘密，也许正提醒着世人，再伟大的帝国也终将陨落，但文化与教训会以意想不到的形式流传。秦朝短命，可秦陵和兵马俑让后人反思帝国兴亡、科技道德，这或许是历史开的一个玩笑，也是留给我们的宝贵遗产。总而言之，兵马俑的4大谜团，从表面的主人之争、工艺之秘，到深层的人性与命运，构成了一幅引人入胜的历史画卷。一边是令人惊叹的智慧结晶，一边是令人警醒的血泪教训。外星黑科技也罢，秦朝秘辛也罢，最终都化作了黄土中永恒的谜题，等待我们一代代去发现、想象和求证。正如兵马俑静静守护着皇陵，历史的真相也静静地守护在时间长河中。也许未来的某一天，当科技更发达，考古更进步，我们能解开更多疑团。但在此之前，秦陵地宫仍将继续沉眠，任凭世人猜测其间玄机。结语：秦始皇当年斩钉截铁地自称始皇帝，意欲开创万代基业，却不料秦2世而亡，成了历史的嘲讽。重温兵马俑的传奇，我们仿佛看到这位千古一帝在地下苦苦追寻永生与帝国长存的梦，但历史只给了他一座永恒的陶俑军队和无数的问号。灿烂的兵马俑
最终告诉我们的或许是一个朴素的道理：得民心者得天下，逆天而行者即使有再多奇技淫巧，也难逃失败的命运。秦帝国没有万世，唯有那成千上万的陶俑穿越了2000年的风尘，无声地讲述着兴亡。今天的深八就到这里，兵马俑的故事远远没有终点，一如历史给我们的启示永不止息。感谢您的耐心观看，让我们敬畏历史，珍惜当下，期待未来从这些沉睡的陶俑身上发掘出更多的真相。秦陵地下究竟还藏着什么秘密？兵马俑背后还有未解的谜吗？或许答案仍在黑暗中等待，而我们会继续好奇并追寻下去。今天我们来聊聊晚清一位让人惋惜的年轻皇帝同治皇帝。他6岁登基，曾经是大清帝国至高无上的95之尊，却仅仅19岁便英年早逝。为什么堂堂一国皇帝会短命至此？史书上记载他死于天花，野史传闻则说是染上了梅毒，更有人调侃，看看同治皇帝的生活习惯，能活到19岁已经算高寿。到底同治过着怎样荒唐放纵的生活？他短暂的一生经历了什么？又暴露出哪些令人唏嘘的问题呢？让我们一起穿越历史的迷雾，一探究竟。清朝共有12位皇帝，在位时间短暂，年纪轻轻就驾崩的并不多见。同治皇帝爱新觉罗载淳就是其中一个。他出生在咸丰6年10月，出生地是紫禁城内的储秀宫。作为咸丰帝唯一成活的儿子，他从一开始就是皇位唯一合法的继承人。年仅6岁时，载淳便在父亲咸丰驾崩后继承皇位，是为同治帝。虽然6岁当皇帝在清朝并非头一遭，顺治帝6岁即位，康熙帝8岁登基，但年幼的同治并未能像那些祖先们一样创造辉煌的功绩，相反，他的历史定位相当暗淡。这其中最大的原因就是他那权倾朝野的母亲慈禧太后对他的严密掌控。同治继位之初，先帝咸丰在遗诏中指定载垣、端华、肃顺等8位顾命大臣辅佐幼帝，然而慈禧太后野心勃勃，怎肯让满洲重臣把持朝政？于是他联合了东宫慈安太后以及手握重兵的恭亲王奕欣，上演了一场宫廷政变，历史上称为辛酉政变。慈禧一举铲除了载垣、端华、肃顺3大权臣，剩下的辅政大臣不是被处死就是革职流放。政变成功后，两宫太后垂帘听政，开始把持朝政，还将新的年号定为同治，寓意母子同治天下。在慈禧太后的掌控下，幼小的同治皇帝实际上沦为傀儡。他虽然贵为皇帝，却大权旁落，朝廷的实际决策都出自慈禧之手。当时清王朝内忧外患不断，有太平天国运动、捻军起义等内乱，也有列强入侵的压力。慈禧倚仗恭亲王奕欣以及曾国藩、左宗棠、李鸿章等汉族重臣平定内乱，在他的主导下还推行了一些洋务自强措施，史称同治中兴。然而这些治国举措都是慈禧等人在操盘，年幼的同治只能旁观。他在紫禁城中犹如笼中鸟，被母亲护着也控制着，既没有实权也无法亲政。我们不禁要问，一个一出生就集万千宠爱于一身的小皇帝，在这样的环境下成长，会养成什么性格和习惯呢？答案恐怕正如俗语所说，众星捧月未必是好事。由于是唯一的儿子，同治自幼备受慈禧和咸丰的宠爱，几乎要风得风，要雨得雨。年幼的他在宫中无人敢管，过着养尊处优又颇为散漫的生活。史料记载，小载淳年纪轻轻便迷上了蹴鞠和绝章等游戏，成天沉浸在玩乐之中。蹴鞠就是古代的足球，绝章则是一种蹲坐拉弓射箭的骑射游戏。小皇帝每天不是踢球就是射弩，把大把时间耗在嬉戏上。宫里侍奉他的太监、乳母也对他百依百顺。对于这位掌上明珠般的皇子，无论是父亲咸丰还是生母慈禧，都宠溺有加。稍有不如意，就有人趋前哄劝，想要什么玩意儿，立刻就有人奉上。如此娇惯的成长环境，让载淳从小养成了任性玩乐的习惯，对读书习武这些正事反而不感兴趣。咸丰帝在位时，其实对这独子寄予厚望，希望他将来能担起重任。然而咸丰也好，慈禧也罢，
出于爱子心切，他们并未对幼年的载淳严加管教，尤其是在咸丰帝驾崩后，慈禧忙于权力斗争和朝政，对儿子的教育更是疏于管理。他一方面享受着垂帘听政的权利，另一方面乐得见儿子成天沉迷嬉戏，不问政事，这样他才能放心牢牢抓住大权，不被儿子长大后夺走。可以说，小小年纪就当皇帝的同治，从童年起就失去了学习做一个合格帝王的机会。按照清朝祖制，皇帝即位后即使年幼，也要接受严格的帝王教育，同治也不例外。他的老师是当时的名臣礼部侍郎翁同龢，每天按课表读书写字，学习治国之道。这原本应该伪将来亲政打下基础，然而同治皇帝却毫无心思在学业上。翁同龢在日记中屡次摇头叹息，抱怨小皇帝上课心不在焉，功课进展极慢。16岁那年，翁同龢记录同治读甚散，敷衍而已，甚至感叹如此光景，奈何奈何。意思是说，同治对学问如此敷衍了事，进步缓慢，让老师深感无奈与绝望。同治对课业的敷衍，也反映出他从小缺乏自制力和责任感，这些弱点为他日后沉迷声色埋下了隐患。到了青春期，同治皇帝在深宫中渐渐长大，开始对自己的处境产生不满。一方面，他年纪渐长，理应逐步参与朝政，但母亲慈禧始终不肯放权，处处掣肘。另一方面，少年人的天性让他渴望自由和新鲜刺激，但紫禁城的生活过于封闭无聊。这种权力上的受挫与生活上的压抑，使得同治与母亲慈禧之间矛盾日益深，尤其是在婚姻问题上，母子之间爆发了激烈的对立。按照清宫规矩，皇帝亲政前后要选立皇后，以稳定后宫。慈禧深谙权术，明白选谁当皇后不仅关系到皇帝的幸福，更关系到太后自己的权势地位，皇后必须对她绝对忠诚才行。于是慈禧刻意挑选了自己中意的人选，礼部侍郎凤秀之女。可是这位凤秀之女恰恰不是同治喜欢的。年轻的同治偏偏对另一名女子有好感，她就是出身蒙古贵族的阿鲁特氏。阿鲁特氏才貌出众，而且他的外祖父正是当年被慈禧处死的载元正亲王。耐人寻味的是，这门亲事是东宫慈安太后属意的。两宫太后在立后问题上明争暗斗，慈禧怎肯如愿？面对母亲的压力，同治夹在中间，进退两难。他既想娶心爱的阿鲁特氏，又不敢公开忤逆慈禧。最终，在同治18岁时，宫廷妥协确定了双重方案。同治正式册立阿鲁特氏为皇后，史称孝哲懿皇后，同时将慈禧所属意的富察氏凤秀之女封为惠妃。这看似两全其美，实则埋下更多后患。婚后，同治皇帝对自己选中的阿鲁特皇后格外疼爱，反而冷落了那位惠妃。慈禧见状心生不悦，多次斥责儿子不务正业。在他看来，儿子应该多亲近他挑选的惠妃，才符合他的心意。慈禧甚至警告同治，帝务得折至中宫，治防政务，意思是不许他总跑去皇后宫里，以免耽误政事。母亲干涉儿子夫妻生活至此地步，同治可谓苦不堪言。一边是挚爱的妻子难以相聚，一边是母亲的淫威不敢违抗。最终，他被迫搬出皇后居所，独自居住在乾清宫，与皇后阿鲁特氏实际上聚少离多。对阿鲁特皇后而言，再贤淑聪慧也无法讨慈禧的欢心，而对同治而言，新婚生活却像被生生拆散，内心的压抑和苦闷可想而知。在这样压抑的环境下，本就散漫的同治皇帝变得更加烦躁叛逆。他对母亲的不满和对宫廷生活的厌倦需要一个出口来宣泄，而偏偏就在此时，一些别有用心的人闯入了他的生活，把他一步步引向深渊。其中一个关键人物是满清皇族中的堂兄弟载诚，恭亲王奕欣之子。载诚年龄与同治相仿，但身份不同。他作为皇室宗亲成员，可以自由出入皇宫，也能在京城里四处游荡。更糟糕的是，载诚还是京城远近闻名的花花公子，对烟花柳巷的齐整欢场了如指掌。这位纨绔子弟常常混迹于八大胡同等青楼妓馆，
恣意享乐。当载诚获准入宫陪伴同治时，他不断给这位被困深宫的少年天子灌输外面世界的声色趣闻。载诚绘声绘色地描述京城灯红酒绿的夜生活，讲那些秦楼楚馆里如何交际如云，笑语宴乐，令听者心驰神往。同治皇帝听着堂兄的分享，仿佛透过一扇窗看到了从未亲历过的花花世界，内心的诱惑之火越烧越旺。虽然身居皇宫，但他开始魂牵梦绕宫外的繁华与自由，一心想亲自去探个究竟。除了载诚之外，宫中还出现了一名更加危险的角色，进士出身的王庆祺。此人出身于官宦世家，为人圆滑，善拍马屁，很快博得同治的喜爱。王庆祺与同治形影不离，不仅陪伴皇帝读一些荒唐无稽的小说皇书，还怂恿同治亲自微服出宫体验快活。在王庆祺的撺掇下，叛逆心起的同治皇帝终于付诸行动。他偷偷换上平民装束，带着几个心腹太监，由王庆祺在暗中安排路线，瞒着宫门侍卫溜出了紫禁城。想象一下，堂堂一位皇帝，夜幕降临后像顽皮学生逃课般翻出皇宫墙头，只为到城里寻欢作乐，这一幕实在令人瞠目。然而对于憋闷已久的载淳来说，第一次偷尝禁果般的自由，只觉得刺激无比。北京城的街市、戏园子、青楼在夜色中热闹非凡，同治皇帝仿佛脱笼之鸟扑向久违的天空。据野史记载，他与载诚、王庆祺等人一道，流连于京城著名的八大胡同妓院区，夜游宿娼，声色犬马，玩得不亦乐乎。紫禁城外纸醉金迷的世界让同治大开眼界，没有母后的规矩训斥，没有师父的言辞教导，只有令人沉醉的美人、酒肉和娱乐。年轻的皇帝对此流连忘返，很快尝到了灯红酒绿的甜头，从此一发不可收拾。有了第一次的侥幸成功，同治皇帝尝到了偷欢的快感，也发现母亲根本不知情。慈禧每日忙于朝政和后宫，夜晚也许并不清楚儿子不在宫中，这更加助长了他的大胆和侥幸心理。此后，同治隔三差五就会在深夜乔装出宫，开始他寻花问柳的瘾头。嫖娼成瘾这个词用在他身上并不为过，他几乎到了夜夜不归的地步。宫里的人起初对皇帝夜不归宿十分震惊，但由于贴身太监和侍从被买通，再加上谁也不敢轻易惊动太后，于是大家睁一只眼闭一只眼，默许了这荒唐行径。于是年仅17、18岁的同治皇帝开始过上了双重生活，白天在宫中做徒有虚名的九五之尊，晚上则混迹于昌楼侠妓作乐。可以说，他将青春年华完全耗费在享受淫乐上，对朝政国事则依然漠不关心。这种荒唐生活持续了一段时间，不仅败坏了皇帝的声誉，更严重损害了他的健康。古人云，色是刮骨钢刀，过度沉溺女色会掏空一个人的精气神。何况同治皇帝年纪轻轻便夜夜风流，身体哪里吃得消？夜生活的放纵导致他日渐形容憔悴，白天无精打采，身体抵抗力越来越差。然而年少气盛的他根本没把这些当回事，宫中御医和太监偶尔劝谏，他也只当耳旁风。沉迷于温柔乡的同治皇帝就像飞蛾扑火般不知收敛，一头扎进声色的泥潭无法自拔。载诚和王庆祺这些损友更是如虎添翼，继续带着他在烟花柳巷里纸醉金迷。宫外的日子对同治而言是难得的快活时光，他甚至产生了错觉，也许皇帝不过如此，反倒是做一个普通富家公子，可以尽享人间乐事。可以想见，他此时心中已全无振兴大清、勤政爱民的念头，帝王的责任被他远远抛在脑后。可是乐极生悲的古训永远不会错过任何一个沉溺享乐之人。同治皇帝肆无忌惮的荒唐日子没过多久，就迎来了可怕的报应。在那些灯红酒绿的夜晚里，他最终不幸染上了恶疾。据一些野史记载和清宫译文，同治在夜夜侠妓的过程中感染了梅毒这种性病，古人称为花柳病。我们不妨想象一下那场景，当时医疗卫生条件极差，别说普通百姓，连皇帝出巡青楼也没有任何防护措施，一旦接触染病的妓女，
感染几乎难以避免。梅毒在清朝并不罕见，许多沉面女色的男子都视其为虎狼之灾。然而作为九五之尊，谁能想到年轻的皇帝竟会染上如此不耻的疾病？起初，宫中太医们还被蒙在鼓里，直到某天同治皇帝开始出现身体异常，他感到下腹隐隐作痛，浑身乏力，皮肤上出现不明疹疮。由于害怕事情败露，他一度隐瞒病情，但拖延之下病势迅速加重。终于有一天，同治痛苦难当，不得不宣太医诊治。当太医们发现皇帝患上的竟是不祥的花柳病时，个个惊恐万分。在古代，这种病既没有有效疗法，更关系皇室颜面，实在是肮脏又难以启齿。太医们不敢直言梅毒，只能婉转称皇帝偶感风寒，热毒侵体，并尽力开方抓药。可惜的是，药石无灵，无论是外敷的药膏还是内服的汤药，对同治体内肆虐的病魔都毫无办法。同治皇帝的病情一日沉似一日，秘密却无法隐瞒了。慈禧太后终于察觉儿子大病缠身，惊怒交加的她下令太医们倾尽全力，不惜一切代价也要治好皇帝。可是梅毒哪里是那么容易治愈的？眼看着皇帝高烧不退，疮疮累累，太后也逐渐心生绝望。整个紫禁城弥漫在一股紧张恐惧的气氛中。堂堂大清皇帝年纪轻轻竟病入膏肓，这要是传出去，将是莫大的丑闻与不幸。于是在同治13年底，宫中对外发布消息称，皇帝不幸染上天花。要知道，天花在清朝皇族中虽然可怕，却并非不可理喻的事。康熙帝幼年就曾患天花险些丧命，痊愈后还被称为天选之子，所以以天花为名向天下公告皇帝的病情，远比承认皇帝染性病来得体面得多。朝野闻讯后都深感忧惧。天花是烈性传染病，古时10病9死，一旦皇帝感染，凶多吉少。许多人或许信以为真，却不知这只是一场掩盖真相的烟幕。然而也有人心中存疑，因为根据有限的信息，皇帝身上的病症并不典型。据传他身上尤其是下体溃烂恶臭，这更像是某种恶疾的症状，而非一般天花出痘。民间悄悄议论纷纷，暗指皇帝荒淫无度，恐怕得的是报应病。但这些话当然没有人敢公开声张。就在同治皇帝病重期间，宫内还发生了一桩离奇的事件，更加深了这场悲剧的色彩。传闻在皇帝病中，他那年仅20出头的皇后阿鲁特氏已有身孕，日夜为丈夫担忧。阿鲁特皇后素来贤淑端庄，对同治可谓情深意重。在丈夫患病期间，她不顾自己怀孕之身，亲自在乾清宫守护汤药。可是慈禧太后对这个儿媳始终抱有偏见，甚至怪罪她没有服相，以致皇帝染病。到了同治13年12月初4这天，太医报告说皇帝身上的痘疮已经结痂，病情趋于稳定。按照传统，宫里还举行了送痘神的礼仪，表示皇帝即将痊愈。慈禧和慈安两宫太后听闻后大为宽慰，准备重赏太医。不料就在当夜子时，同治帝的病情突然恶化，御医被紧急召入乾清宫时，惊见皇上满身痘痂，悉数崩裂，脓血淋漓，气味熏人。刹那间，一切药石回天乏术，皇帝在痛苦中气绝身亡。原本好转的病情为何突变？坊间流传着一个惊人的说法。当晚皇后阿鲁特氏前来探视病中的皇帝，向他倾诉自己遭受慈禧苛责的委屈。同治一边安慰爱妻，你先忍耐，终有出头之日，一边勉强打起精神哄她安心。哪知慈禧太后早对这位儿媳严防死守，听闻皇后去了乾清宫，竟悄悄跟来偷听。当慈禧在门外听见皇帝那句安抚皇后的话时，顿时大为恼怒。她猛地撩开帐帘，冲进内殿，拽住皇后的头发，就将她拖出乾清宫大门，口中喝骂着让人准备杖责皇后。病榻上的同治见母亲突然闯入，对妻子大打出手，惊怒交集之下从床上滚落到地，当场昏厥过去。待太监慌忙将皇帝扶回床上时，发现他已经七窍流血，满身痘疮随着倒地冲击尽数破溃。慈禧这时才知道闯下大祸，
匆忙停手。然而一切为时已晚，经此巨变后，同治皇帝再也没能醒过来，在当夜撒手人寰。这段传闻出自清朝史官恽玉鼎所著的《崇陵传信录》，作者断言同治帝之死非天花，非梅毒，实为母精致死。换言之，是慈禧太后那晚的狂怒和暴行直接吓死了她的亲生儿子。真相是否如此，或许难以证实，但这故事无疑让同治之死更添一层令人不寒而栗的悲剧色彩。一个年轻皇帝命丧母亲之手，实在令人叹息。光绪元年正月，同治皇帝的短暂人生画下了句点，虚岁仅19岁。他在位13年，是清朝在位时间最短的皇帝之一。更悲惨的是，他膝下无子。由于没有留下子嗣，清廷在慈禧主导下，只能从宗室中选立他的堂弟载湉为帝，即后来的光绪皇帝。就在同治驾崩后的短短2个月内，他的结发皇后阿鲁特氏也突然离世，年仅21岁。皇后之死同样众说纷纭，有一说是因过度悲伤绝食而亡，另一说暗指是被慈禧赐死，因为传闻她曾怀有龙嗣，慈禧为保地位，不允许她生下孩子。无论真相如何，这对年轻帝后几乎同时凋零，让后人唏嘘不已。短短2年夫妻缘分，竟落得天人永隔，生死两茫茫的下场。一代帝王，正值豆蔻年华的皇后相继香消玉殒，清宫中弥漫着悲凉的气息。而在这背后，除了病魔的肆虐，还有着深刻的人为悲剧因素。回顾同治皇帝短促的一生，可以说是一出人间悲剧。他本有条件成为一位有所作为的君主，出身正统，手握重臣辅佐，国势在他亲政前夕也有所回升。然而，由于成长环境的扭曲和个人管教的缺失，他未能走上勤政爱民的正轨，反而沉迷于荒淫享乐，最终自毁前程。首先，母亲慈禧对他的宠溺与控制失当，儿时的不严加管束，导致他养成骄纵散漫的性格，及至成年又过度干涉，包括对他婚姻和权力的掌控，都让同治缺乏正常引导，心理变得扭曲叛逆。慈禧疏于真正的教育，却又剥夺了儿子的责任感，这使得同治既没有足够能力驾驭朝政，也缺乏道德约束去管理自己的人生。其次，同治皇帝自身意志薄弱，贪图享乐，也是他悲剧命运的重要原因。少年人好奇贪玩本属人之常情，但身为帝王却不知节制，这就是致命的缺陷了。同治在没有监督约束的情况下，一味放纵欲望，形同脱缰野马，最终乐极生悲，跌入深渊。从同治的故事中，我们不难领悟一个道理：身居高位而不懂自律，享尽荣华却丧失敬畏，终将酿成大祸。同治皇帝原本拥有旁人无法企及的尊荣与机遇，但正因放纵无度，他断送了自己的生命，也让大清皇室蒙上耻辱。在他短暂的19年生命里，作为皇帝没有建树，作为儿子更是让母亲痛心，作为丈夫也来不及给妻子幸福，留给世人的只是荒唐与惋惜。有人感叹，如果当初能有名师严父好好管教，同治或许不至于如此。也有人说，慈禧实在难辞其咎，既想掌权又不肯教子，最终害人害己。然而历史没有如果，沾染了如此恶劣生活习惯的人，活到19岁恐怕已算高寿。试想，一个10多岁的少年日夜沉湎酒色，既不爱惜身体，又欠缺约束，稍有不慎便可能横死街头。同治能撑到19岁才病亡，已是勉强延续了皇室福音。对比那些长寿有为的帝王，他的结局何其凄凉。这场悲剧带给我们的教训发人深省，无论身居何种环境，放纵与纵容都是危险的毒药。一个人的习惯与节制，往往决定了他能走多远，活多久。尤其是像帝王这样掌握极大资源的人，更需要自律和良师来约束，否则只会在欲望的泥淖中沉沦。总而言之，同治皇帝从万千宠爱的孩子堕落成声色蔷薇的狂徒，最终于19岁寿终正寝。这绝非偶然，而是多种因素交织下的悲剧结果。他是帝王，也是凡人，拥有至高无上的地位，却没有与之相称的心智与节制。
他的命运让我们看到帝王家庭中的畸形教养，也看到人性在诱惑面前的脆弱。当历史的帷幕落下，我们只能扼腕长叹，同治皇帝的一生就像一颗流星，曾经在权力的夜空中闪耀瞬间，却很快陨落。留给后人的，除了宫墙内外那些传奇轶事，更多的是兴盛与衰亡的警示。富贵繁华易醉人，声色犬马毁终身。这是同治用生命写下的注脚，也是历史给后人的一记当头棒喝。西楚霸王项羽的最终结局到底发生在什么地方？他的一生充满了辉煌与悲壮，从巨鹿破釜沉舟的胜利，到鸿门宴放走刘邦的遗憾，从四面楚歌的绝境，到霸王别姬的泪别。然而很多人对于项羽最后是如何走向末路，又究竟死在了哪里，其实并不了解全部内情。史书上关于项羽之死留下了真实而震撼的记载，我们今天就深入挖掘，看看这位霸王生命中的最后时刻究竟发生了什么，以及背后隐含着怎样的真相。项羽，名吉，字羽，是楚国下相，今江苏宿迁人。他凭借过人的武勇与军事才能，在秦末乱世崛起，成为西楚霸王。他曾率领江东子弟8000人起兵反秦，巨鹿之战中以破釜沉舟的气概大败秦军主力，威震天下。秦朝灭亡后，项羽分封诸侯，自立为西楚霸王，一度掌握着关中以东的大片土地。然而随着刘邦势力的崛起，楚汉之争历经4年，双方数度拉锯，项羽一生中战无不胜，但最终在诡谲的时局与对手的合围下走向败亡。让我们一步步回顾项羽人生中最后的那些日夜，看看他是如何从万人敬畏的霸王一步步陷入绝境，最终倒在江边的。垓下绝境与四面楚歌。楚汉战争的最后阶段发生在垓下，一般认为在今安徽灵璧县一带。公元前203年底至前202年初，韩信、彭越、英布等原本各自为政的势力相继与刘邦联手，对项羽形成了四面包围之势。项羽被汉军及诸侯联军围困在垓下，兵少粮尽，形势岌岌可危。项羽此时大约仅剩数万残军，而刘邦一方号称数十万。夜深之际，项羽在营帐内忽然听到四面八方传来楚地的民歌声。汉军故意让俘虏的楚人高唱家乡歌曲，以动摇项羽军心。项羽听到楚歌四起，大惊失色，感叹道：难道汉军已经得到了整个楚地吗？怎么到处都是楚人的歌声？这就是著名的四面楚歌。此刻项羽心中一沉，他意识到军心已溃，许多楚军士卒可能开小差、投降或者被掳，连敌营中都充斥着熟悉的歌声。自己的处境比想象中还要绝望，情势逼人，项羽面对围困做出了惊人的决定。他不甘坐以待毙，决意连夜突围。据《史记》记载，这天深夜，项羽在军帐中设酒痛饮，他身旁有一位深爱的美人，名叫虞姬，一直陪伴在侧。座下还有一匹忠心耿耿的战马，名叫追，伴随他南征北战多年。酒酣之际，项羽悲从中来，仰天长叹，即席高歌。他即兴吟出了千古传颂的垓下歌：力拔山兮气盖世，时不利兮骓不逝，骓不逝兮可奈何，虞兮虞兮奈若何。这首歌悲壮慷慨，自夸当年力能拔山，气盖天下。如今时运不济，连心爱的骏马都不肯再奔跑，骏马不前又能怎么办呢？虞姬啊虞姬，我又该拿你怎么办？歌声凄凉而绝望。虞姬听罢，也合着曲调轻声唱和。项羽唱了数遍，泪水纵横，身边将士无不动容落泪，气氛肃穆悲凉，无人敢抬头直视霸王。这便是历史上著名的霸王别姬场景。在这生死存亡的关头，项羽心知大势已去，他用一曲悲歌向挚爱告别，也向属下与自己的人生告别。破围、突围，夜出垓下。泪别虞姬之后，项羽决定行动。他立即召集身边尚能奋战的壮士，准备趁夜黑突围。据记载，当时跟随他突围的骑兵约有800多人。项羽亲自披挂上马，带领着800壮士冲出重围，向南杀出一条血路。
夜色掩护了他们的行踪，他们一路急奔，冲破汉军好几道包围圈。天色将明时，项羽一行已经突出汉军的合围，直到拂晓，汉营才发现项羽已经率众突围逃走。刘邦闻讯大惊，立刻命令手下精锐骑兵火速追击。刘邦派出的追击部队由骑将灌婴率领，约5000轻骑紧追项羽而去。项羽拼命南逃，他首先渡过了淮河，一路向南移动。长途奔逃与连日苦战使得队伍逐渐减员，许多士兵不是战死就是脱队。当项羽艰难渡过滚滚淮河后，能跟上他的骑兵只剩100余人了。短短1夜和半日之间，他身边的800勇士锐减至约莫100人，元气大伤。尽管如此，这支残部仍然在他率领下奋力向东南方向撤退，试图回到楚国的腹地江东去东山再起。阴陵迷途，田赋指路之谜。项羽率领余部一路向东南转进，希望摆脱身后紧追不舍的汉军。然而人在仓皇逃亡中难免有失准确判断。在经过九江郡的阴陵县附近时，阴陵约位于今安徽定远县西北，项羽一行在茫茫野地里迷失了道路。对于地形，他本该不算陌生，因为此处已经接近楚地范围，理应算是自己的地盘。然而或许是夜间行军，素不熟悉山林小道，加上疲惫焦躁，导致他们在阴陵一带找不到出路。项羽不得不向当地人求助。在附近耕作的一个老人出现在他们面前，史记中称这位老人为田赋，意思是乡间种田的老翁。项羽向这位农夫询问道路：老丈，此处通往东方江边的捷径在哪里？那田赋看了看项羽一行人，回答说：向左走。项羽听罢没有多疑，立刻率队依沿向左边方向前进。出乎意料的是，田赋口中的左路竟是一条死路。项羽带着部队越走越艰难，发现前方竟是一片泥泞的大沼泽。他们误入了沼泽地带，举步维艰，许多战马和士兵陷在泥淖中不能自拔。等到好不容易绕出这片欧泽，摆脱困境时，宝贵的时间已经浪费殆尽。更糟的是，陷泥的过程中，项羽又损失了大部分随从。等他重新集合残部继续上路时，左右跟随的骑兵只剩下可怜的28人了。这场意外令项羽元气大伤，他的人马几乎减至最小规模。而就在这时，汉军的追兵因为沼泽延误被拉近距离的项羽再次追了上来。这里就引出了历史上一个著名的疑团：为什么那位素昧平生的田赋要欺骗项羽，引他走上绝路？司马迁在《史记》中记载得很清楚，用了代曰左3字，其中代字就是欺骗的意思。也就是说，农夫是故意指错路，将项羽骗入泥沼的。项羽与这个乡野老人无冤无仇，那老人为何要如此做？后世有许多推测。一种观点认为，这正反映出项羽失去了民心。阴陵一带本属楚地，照理说项羽回乡应该受到父老乡亲帮助，就像稍后在乌江边遇到愿意渡他回江东的亭长一样。然而现实恰恰相反，同为楚人的田赋却害他陷入绝境。可以想见，在长期战乱中，项羽因一些残酷的所作所为，形象已从当年反抗暴秦的英雄变成了让百姓畏惧疏离的存在。事实上，项羽在秦朝灭亡后施行的一系列严酷行动，使百姓对他逐渐寒心。例如，他曾坑杀投降的20万秦军降卒，血洗咸阳，杀秦王子婴，并火烧阿房宫3月不灭；还有杀掉义帝熊心，活埋齐国降卒，强迁齐地百姓等等。种种残忍之举虽出于争霸需要，却使项羽的暴力名声传遍天下。很多人渐渐将他与残暴的秦王朝相提并论，甚至觉得他比刘邦更残酷无道。正因如此，在战争末期，民心倒向刘邦一边。阴陵的这位老农或许正是出于对项羽的恐惧痛恨，决定帮汉军一把，故意指错路，让项羽自取灭亡。对于这种落井下石的举动，司马迁并没有过多评述，但在他笔下，田赋的一句谎言成了项羽逃亡路上的致命转折点。如果没有这档子事，项羽或许还能稍稍甩开追兵，后续情节也可能改写，但历史没有假设。田赋之误导直接导致汉军赶上了项羽，
将他逼向最后的绝路。东城最后的军魂摆脱沼泽后，项羽毅然拼命向东赶路，终于来到了东城。所谓东城，是当时九江郡东城县境内的一个地方，今安徽定远县东南一带，靠近长江北岸。此时项羽身边仅剩28骑，可谓身边几无兵可用，境况已极度危急。紧随而至的汉军骑兵有数千人之多，很快将东城附近围得水泄不通。项羽见状，自知已经无路可逃，身陷绝境。他此刻的心情也许并非恐惧，而是悲壮与豪情交织。他对身边仅存的亲信们说了一番话。史书记载道：吾起兵至今8岁矣，身70余战，所当者破，所击者服，未尝败北，遂霸有天下。然今卒困于此，此天之亡我，非战之罪也。这段话意思是，我项羽自从举兵到现在有8年时间了，亲身经历了70多场大小战役，凡是我正面迎击的敌人，无不溃败投降，从未有过败绩，终于成就了霸业。然而今日却落到如此绝境，这是上天要灭亡我，并非我军事不行的过错啊。项羽这番话带着不甘与自负，他将失败归结于天亡我，而非自己用兵不当。在场的部下听了也只能默默领受，谁也不敢挑衅否定他。或许有人心中会觉得这是主帅在找借口推卸责任，但项羽旋即用实际行动证明了他仍是那个不可一世的霸王。他紧接着对众人宣布：今日故决死，愿为诸军快战，必三胜之，为诸军溃围，斩将一骑，令诸军知天亡我，非战之罪也。意思是，今天我们既已决心一死，我愿意为大家痛痛快快的再战一场，保证连胜3阵。我要为诸位杀开一条血路，斩杀敌将，割下敌旗，让你们明白是老天要亡我，并非我们不善战。一句话说得众人热血沸腾。项羽仍然坚信自己的武勇足以再创奇迹，他要以最后的奋战来证明，若不是命数已尽，他绝不会输。说罢，项羽迅速将身边20多名骑兵分成4队，自己亲率1队，命令其他3队向东南西北4个方向冲击汉军的包围圈。这其实是孤注一掷的突围战术，用多个方向的冲击撕开包围口，扰乱敌军视线。项羽对手下说：吾为公取彼一将，我替诸位先去取那汉军将领的人头。话音刚落，他亲率自己这一路人马向汉军阵线猛冲而去。只见项羽手中利剑飞舞，大吼一声冲入敌阵，所过之处无人能挡。汉军士兵见霸王杀来，不是被当场斩杀，就是吓得溃散逃开。一时间汉军阵脚大乱，项羽果然气势如虹地穿透包围，在混乱中斩杀了1名汉军将领，砍倒敌军的一面大旗。与此同时，其他方向项羽部下的几路突击队也各自冲出了重围，最后在预定地点集合。历史记载，汉军皆披靡，遂斩汉1将，与其骑会为3处，说明这第一波突围完全成功，汉军被冲得溃散。值得一提的是，当时追击项羽的主将正是灌婴，此刻他已被封为赤泉侯。这位赤泉侯企图重新整队继续围捕项羽，却被项羽回头一声怒斥给震慑住了。项羽双目圆睁，朝灌婴狠狠怒吼一声，灌婴竟吓得人马俱惊，下意识的后退避让了好几里，不敢逼近。霸王愤怒的一瞪之威，竟能如此害人，真可谓胆气盖世。就这样，项羽率领残部冲破汉军层层包围，朝着东边江岸方向继续突进。短暂清点后，项羽惊喜地发现，经过刚才那场以少胜多的冲杀，他居然兑现了承诺，麾下3件事：溃围、斩将、一骑，全部做到，而且队伍只折损了2名骑兵而已，28骑变成26骑，大部分弟兄仍安然随在身侧。众人对霸王的盖世武勇深感折服，无不由衷赞叹。项羽自己也许不免心生悲凉，以他如此神勇，倘若不是孤军无援，天要绝他，又岂会走到这步田地？这场以寡敌众的东城快战，堪称人类战史上的奇观。项羽以区20余骑，在数千精兵中往来冲阵，如入无人之境，连斩敌将，再挫追军，完成了旁人眼中的不可能任务。尽管他终究难逃败亡的悲剧结局，
但这最后一战彻底展现了他作为霸王的无双无勇与胆识，为自己的传奇一生写下了壮烈的注脚。乌江绝望，不肯过江东。冲出东城后，项羽带着20几名心腹继续向东南方向疾驰。不久，他们到达了一处长江渡口，渡口附近有个亭，名叫乌江亭。原来他们已经抵达乌江岸边。这条乌江并非今日四川、贵州交界处的乌江，而是当时长江北岸的一个渡口名，位于九江郡东城县境内，今安徽和县乌江镇一带。刘邦封项羽为西楚霸王时，其势力范围江东也属之，因此渡过乌江就算回到他起兵之地的根据地。项羽率军西征时，正是从江东渡江而来，现在又回到这个熟悉的渡口，岸边驻守的乌江亭长早已准备了一条船只等候多时。他远远望见是项羽，连忙招呼霸王快快上船逃生。这位亭长热诚地对项羽说，江东虽小，地方千里，民众数十万人足可以称王了，希望大王赶快渡江吧。现在只有我这里还有船，如果汉军赶到，就再无法渡河了。亭长的意思很明白，江东故乡虽然地方不大，也有上千里土地和几十万百姓，足够您东山再起，卷土重来。趁现在汉军未至，我有船可以送您过江，过了江就安全了。这番话不失为忠告良言，对一个败走的领袖而言，退回根据地休养生息，以图东山再起，是顺理成章的选择。而且江东一向是项羽的根本盘，百姓对他有旧情，只要他回去招募，很可能又是一支劲旅。然而令所有人惊讶的是，项羽断然拒绝了亭长的好意，他没有选择渡江逃生，而是纵声大笑，慨然对亭长说，天之亡我，我何渡为？且给予江东子弟8000人渡江而西，今无一人还。纵江东父兄连而亡我何面目见之？纵彼不言，即独不愧于心乎？这番话斩钉截铁，掷地有声，意思是上天要我灭亡，我渡江又有何用？况且我项籍当初带着江东的8000子弟渡江去征战，如今一个都没能活着回去，就算江东父老们可怜我，重新拥戴我为王，我还有什么脸见他们呢？即使他们口头不说，难道我自己心中就不羞愧吗？说到这里，项羽已表明了决心，他绝不肯过江东，他宁可在此战死，也不愿逃回去面对父老乡亲的指责和自己良心的谴责。这便是千古传颂的无颜见江东父老之典故。在传统印象中，项羽是因为羞愧无颜面对江东故人，所以选择在乌江自刎，以谢绝残生。然而仔细分析，他拒渡的理由不仅是爱面子，更包含着深沉的无奈与担当。试想当时情势，项羽身边仅剩数十人，就算渡江又能如何？刘邦大军与韩信、彭越等精兵强将还在紧追不舍，楚地残部士气低落，各路诸侯纷纷倒戈。在这种前有追兵，后无援兵的绝境下，项羽深知就算回到江东重新招兵，也难敌对岸虎狼之师。稍有不慎，战火会烧遍江东，让那里无辜的百姓卷入杀戮。项羽是豪杰，也是军人，他宁可战死，也不愿看到家乡父老再遭涂炭。所以说，他何尝不是舍生取义，心系百姓呢？他口中所说纵彼不言，即独不愧于心乎？除了羞愧，更有对江东父兄的愧疚与不忍。他带出去的8000子弟无一生还，这让他情感上难以承受。如果幸存的自己苟且偷生回去，面对那些失去儿郎的父老，他自觉罪孽深重，即使他人不责难，他也会一辈子良心不安。与其如此，倒不如以死谢天下。当然，也有人从现实角度解读项羽不渡江，其实生路已断，即便他上船成功过江，刘邦也绝不会就此罢休。汉军完全可以绕道或渡江继续追击，甚至以江东百姓做要挟，迫使项羽就范。项羽深知刘邦老谋深算，心狠手辣，不会给敌人第二次机会，那么横竖都是死，他干脆选择有尊严地结束生命，而不愿拖累江东百姓遭殃。这其实也是另一种无颜见江东父老，不忍连累他们承担自己败局的恶果。无论从哪方面看，项羽此时的心境都是悲壮而决绝的。
他大笑中透着沧桑，拒绝中带着凛然，让人不禁为之动容。慷慨赴死，霸王末路。说罢这番话后，项羽把最后的身后事也安排了一下。他对亭长说：吾知公长者，吾骑此马5岁，所当无敌，常一日行千里，不忍杀之，以赐公。原来他指着胯下宝马追，要将这匹爱马赠与亭长。项羽说：我知道你是一个长者，竟称这匹马是我骑了5年的战马，御敌无不摧破，曾经日行千里，我不忍心杀掉它，就把它送给你吧。这话令人心酸不已。项羽本可以骑着此神骏之马渡江逃生，但他不走，却也不愿这匹良马白白陪他送死。他念及爱马忠心，决定在临死前把它托付给他人，希望战马能得善待，不致随他殉葬。项羽对待坐骑尚且如此有情有义，由此可见一斑。他下令身边所有骑兵也都弃马下马，改用短兵布战，以示从此不再逃跑，要与追兵决一死战。片刻后，汉军的追击骑兵果然赶到了乌江岸边。此时项羽手下仅存的20余人全部下马步行，背水列阵，与汉军展开最后的厮杀。乌江边旷野之上，一场以少对多的终极血战爆发了。项羽已经身负重伤，但他仍然冲锋在前，逢人便杀，气力惊人。汉军骑兵一批批冲上来，又一批批倒下去。据史载，项羽在乌江岸边独己所杀汉军数百人，也就是说，他一个人就斩杀了数百名敌军士兵。这个数字或许略有夸张，但毫无疑问，霸王临死前的战力绝非常人可敌。项羽本人也在乱军中连中数创，全身多处受伤，但依旧奋战不退。就在酣战之时，项羽忽然抬眼看到汉军阵中一张熟悉的面孔，那是一名汉军骑兵小队长，名叫吕马童。原来吕马童年轻时曾与项羽相识，可算半个故人。此刻这位老相识在敌阵中见到昔日霸王孤身血战，心情自是复杂。项羽认出他来，慨叹道：若非无故人乎？意思是你不就是我的老朋友吗？吕马童被这一喊也愣住了，然而双方便在战场之上，已无叙旧可能。据记载，吕马童听到项羽喊他，竟不敢直接应答，反而赶紧指着旁边另一名汉军将领王毅，高声对同伴说：此项王也。他似乎在提醒大伙，看，这个就是项王。话语之间隐含让众人快抢头功之意。项羽听到这里，明白老友也是身不由己，他不再迟疑，慷慨地对吕马童等人大喊：吾闻汉购我头千金，亿万户，无为若得。这是他留在世上的最后一句话，意思是，我听说汉王悬赏千金和万户封邑，要我的脑袋，看在咱们昔日交情上，我就成全你吧。言下之意，他愿意把自己的人头送给旧时去领赏。语毕，项羽敛尽全身最后力气，拔剑横在自己颈前，用力一抹，猛然间鲜血飞溅，霸王自刎身亡。西楚霸王项羽就这样在乌江岸边结束了仅31年的传奇人生。项羽一死，汉军将士一哄而上，为了争夺项羽首级与尸体，汉军士兵们互相践踏厮杀，场面一度混乱失控。因为刘邦事先下令斩杀项羽者赏千金，封万户侯，这样的高额酬赏令无数人红了眼。在哄抢中，项羽的尸身甚至被生生割裂成数块。最后据史籍记载，有5名汉军将领各掘得了霸王遗体的一部分。王毅割下了项羽的头颅，郎中齐杨喜、其司马吕马童、郎中吕胜、郎中杨武等人则各得到项羽身体的一部分。为了争功，这些人不惜大打出手，自相残杀，竟有数十名汉军士卒在混乱中死于同袍刀下，令人叹息。英雄末路，真项羽余音。公元前202年，乌江岸边这短短半日的巨变，宣告了楚汉之争的结局。一代霸王血染江滩，在慷慨悲歌中落幕。他死后，西楚军余部闻讯纷纷投降，刘邦随即统一天下，建立了西汉王朝。那么项羽的身后事又如何呢？据史载，刘邦最终下令将千金赏赐和侯爵封号平分给杨喜、吕马童、王毅、吕胜、杨武5人。刘邦虽与项羽势不两立，但在确立帝业后，仍为项羽安排了体面的葬礼。
他将项羽的首级送往项羽曾被封的鲁地，以安抚仍敬重项羽的鲁地百姓。同时在古城（今山东东平县旧县附近）为项羽举行了隆重的葬礼，礼仪规格按照项羽生前的爵位鲁公来举行。后人在东平修建了一座霸王墓，相传埋葬的正是项羽的头颅。在项羽死后不久，楚地只剩鲁地一处还在负隅顽抗汉军。刘邦本打算血洗该地，但念其坚守礼义，于是视项羽之守于鲁。鲁地人见主君已亡，这才开城投降。项羽身体其他部分也零散埋葬在不同地方。传说安徽和县乌江畔项羽自刎处亦建有项羽墓与霸王祠，江苏、湖北、江西等地亦有纪念项羽的葬冢。这一方面是因为项羽尸骸曾被肢解，难有完整归处，另一方面也是后世百姓对这位悲情英雄的缅怀与敬仰，使得关于他的安葬传说众多。刘邦对项羽的亲属倒是网开一面，念及项羽的叔父项伯当年在鸿门宴上曾救过自己一命，刘邦特意赦免了项氏一族的性命，封项伯等为列侯，让其安享晚年。这与项羽对待仇敌的做法形成鲜明对比。项羽在盛时曾杀秦王子婴，又杀义弟熊心，而刘邦在胜利后并未赶尽杀绝项氏后人，这或许也是刘邦修养民心、笼络人心之举。司马迁在《史记·项羽本纪》中对项羽的一生及其败亡原因做了深刻反思。他评价道：项羽自矜攻伐，奋其私志而不失古意，即项羽恃才傲物，只凭蛮勇私志而不遵循前人治国之道。他认为霸王之业可以单靠武力征服来经营天下，结果在短短5年内就亡国身死，最后客死异乡东城，临死尚不自觉反省自己的过错，实在是太糟糕了。司马迁还列举项羽的种种缺失：对内不能善用谋士良将，如不听范增劝告杀刘邦；对外过于残暴无道，坑杀降卒，滥杀无辜，导致诸侯背叛，百姓离心。反观刘邦，知人善任，宽厚待民，最终得天下。这番评论可谓客观严厉，道出了项羽失败的深层原因。项羽虽有千万勇士之勇，却无雄主之谋，成也勇武，败也勇武。然而历代文人百姓对项羽的评价却并非全然苛责，更多人记住的是他英勇的一面和那悲剧性的末路。项羽绝不是一个懦夫，相反，他的刚烈与血性几乎到了愚拙的地步。他宁肯玉碎不愿瓦全，宁肯败亡也不苟且。这种性格在现实政治中或许行不通，但在人们心目中却激起无限唏嘘与敬佩。正因如此，司马迁破例将项羽这样一位未曾称帝的人物写进了帝王本纪，给予极高的篇幅待遇。有观点说这是因为司马迁个人对项羽偏爱，但更大可能是项羽确实有帝王之势，虽败犹荣，值得一篇本纪记述其兴亡。后世诗人们也为项羽扼腕浩叹。唐代杜牧写下：胜败兵家事不期，包羞忍耻是男儿，江东子弟多才俊，卷土重来未可知。替项羽惋惜，没有忍辱负重，东山再起。宋代王安石则叹道：百战疲劳壮士哀，中原一败势难回。江东子弟今虽在，肯与君王卷土来。认为形势已去，江东子弟即便有才，也不愿再战。南宋女词人李清照更是直接歌颂：生当作人杰，死亦为鬼雄。至今思项羽，不肯过江东。一句不肯过江东，道尽了他对项羽宁死不屈的敬仰与千古悲怀。纵观项羽的最后结局，他战至最后一兵一卒，力竭而死于乌江岸边，用生命捍卫了属于他的荣耀与尊严。他到底死在了哪里？史书给出的答案明确而沉重，他死于东城县的乌江亭畔，血洒江岸，魂归楚天。这样的结局，也许正如有的史家所言，项羽是军人，战死沙场，或许是他最好的终局。尽管他未能挽救败局，但他那孤勇抗敌、绝地一战的风采将永远铭刻在历史长河之中。后人每每想起西楚霸王，脑海里浮现的总是那句至今思项羽，不肯过江东。短短7字，写尽一代霸王的悲壮与昂扬。他没有选择逃避，
而是将生死置之度外，以成全自己的英明与气节。我们从项羽之死的真实经过，可以看到一个有血有肉的英雄末路，不是天命不公，亦非单纯妇人之仁，而是时势造就，性格使然。他败给了刘邦的权谋和天下大势，也或许败给了自己的刚愎和自尊，但无论如何，项羽用最后的行动证明了自己的无愧初心，生为人杰，死亦鬼雄。他将荣辱生死抛在脑后，选择在他所认定的舞台上谢幕，而没有苟延残喘退场。这份悲剧，英雄的尊严，反而为他赢得了千古流芳。历史的洪流滔滔向前，西楚霸王倒下了，可他的故事永远留在人们心中。乌江岸边的风仍在吹拂，仿佛在低吟当年那段凄绝传奇。江东父老的茶余饭后，至今依然思念着那个不肯过江东的项羽。总而言之，西楚霸王项羽最终战死在乌江边的东城县境内，他以自己的方式结束了生命。史书记载的这段真实来历，既让人惋惜，又令人肃然起敬。英雄末路的悲歌穿越2000多年，仍在告诉后人成败转瞬，唯有气节长存。项羽死去了，但他英勇不屈的形象却如江水东流，日月同辉，永远活在中华民族的记忆深处。战场上，他曾不可一世，人生最后，他选择轰轰烈烈，留给世人的是关于荣誉、信念与悲壮的永恒故事。至今思项羽，不禁令人悠悠长叹，他到底是败给了谁？或许他谁也没输，只是输给了无情的历史潮流。然而在精神层面，他从未被击败。西楚霸王用生命诠释了属于他的英雄气概，也让乌江自刎成为亘古不灭的悲剧史诗。拥有超过25亿信徒的耶稣，究竟是真有其人，还是传说中的人物？这个出现在西元第1世纪的犹太人，被后世奉为上帝之子，但讽刺的是，他所属的犹太教从未接受他，而稍晚兴起的伊斯兰教也否认他的神性与救世使命。为什么会出现这种截然不同的信仰分歧？耶稣到底存在过没有？真相也许会颠覆你的既有认知，让我们一同深入探讨这位备受争议的人物。首先，我们把时间拉回到2000年前，想象一下，在罗马帝国治下巴勒斯坦的一个偏远省份犹太行省，一位名叫耶稣的年轻木匠开始传道。他生活在犹太民族中，给绝望的百姓带来了一丝希望。当时犹太人正期待着一位弥赛亚，亦即受膏者，也就是拯救者出现，带领他们摆脱外族统治，恢复大卫王国的荣光。根据基督教圣经的记载，耶稣自称传讲上帝的国行，神奇医治，广受平民欢迎。然而在宗教领袖眼中，他的某些教导和举动挑战了既有权威。大约在公元30年左右，耶稣被控以亵渎与叛乱的罪名，经犹太公会审讯后，移交罗马总督本丢比拉多处决，最终被钉在十字架上，结束年仅30多岁的生命。故事到这里似乎很明确，一位先知般的人物，由于理念超前而殉道。然而，真正令耶稣名声不朽的是他死后第3天复活的传说。根据福音书记载，耶稣被安葬后坟墓空了，门徒们声称亲眼见到他从死里复生。这个惊人的消息在耶路撒冷传开，一批又一批追随者坚信耶稣并未彻底死去，而是战胜了死亡，证明他正是上帝应许的弥赛亚。就这样，一个新兴信仰社群日后所称的基督徒逐渐形成，他们相信耶稣是基督和上帝之子。没有人能料到，这群当初不起眼的信徒终将发展成今日遍及全球，信徒逾25亿的最大宗教之一。不过，让我们冷静下来思考一个基本问题：耶稣真的曾经存在过吗？毕竟，关于他的生平主要来自于信徒撰写的新约圣经，包括4部福音书和使徒书信，都是信仰宣告性质的文件。如果耶稣是如此重要的人物，难道不该有同时代的独立记载吗？事实上，历史学家们也长期寻找圣经以外的证据。令许多人意外的是，在耶稣活动的那段年代，罗马及犹太的史料中几乎找不到他的踪影，没有任何罗马官员的报告提到过拿撒勒人耶稣
治病赶鬼的奇闻，也没有当代的犹太史官详细记录这位挑战宗教权威的先知。耶稣生前所造成的轰动，似乎随着他的死亡而迅速平息，在罗马帝国的版图里不起眼地消逝了。这样的沉默导致后世一些人怀疑，会不会耶稣根本没存在过，一切只是后人编造的神话。持怀疑态度的人指出了几点，他们认为，如果耶稣真如福音书描述的那样行过许多神迹，掀起巨大风潮，那当时的历史记录者不可能完全无视。但实际情况是，公元1世纪中叶以前，非基督徒的作家对耶稣几乎只字未提。此外，基督教以外的一些传说中，也有神生童女、神子降世、死而复生的故事，仿佛耶稣的形象融合了许多更古老的神话元素。例如，在更早的宗教里，也曾出现类似受难后复活的神奇形象，这让怀疑论者猜想，会不会耶稣的故事其实是一种借鉴、重塑，是把旧有的神话人物套用在一个虚构的犹太导师身上。再者，翻开新约圣经最早写成的几卷书，使徒保罗的书信，你会发现一个有意思的现象。保罗热切敬拜基督，但他的书信很少谈及耶稣在世时的具体事迹，几乎不引用耶稣的生平教导，好像耶稣更多是一个天上的救主。这让人产生一种大胆的想法，最初的基督徒信仰或许侧重的是一位属天的基督，后来的福音书才逐渐为这位基督添肉加血，塑造出在地上行走的耶稣形象。这种观点被称为耶稣神话论，简单说就是质疑耶稣作为历史人物的存在，听起来颇为耸动。如果属实，那么今日基督宗教信仰的基础将剧烈动摇。然而，需要强调的是，绝大多数历史学者并不认同这种极端看法。根据现有的史料与研究，多数专家相信，耶稣确实是一位在公元1世纪初活跃于加利利和耶路撒冷的犹太巡回教师。虽然他生前名不见经传，但因缘际会成为一场宗教运动的起点。这一运动在他死后继续扩张，才引起后世关注。学者们列举了一些支持耶稣存在的证据。首先，公元1世纪末和2世纪初的几位历史作者提到了耶稣或早期基督徒，例如犹太史学家弗拉维乌斯·约瑟夫斯在公元93年左右完成的《犹太古史》中提到过称为基督的耶稣。约瑟夫斯这段记载虽然简短，却提及耶稣有一个称为雅各的兄弟，暗示耶稣其人确有其事。虽然约瑟夫斯书中关于耶稣的另一段文字描述耶稣行奇迹、复活等，被怀疑是后来的抄写员添加或润饰，但主流看法认为约瑟夫斯本人的确知道有耶稣这号人物。另外，罗马历史学家塔西佗在他记录帝国史事的编年史中也有一句重要的话，他在谈到尼禄皇帝迫害基督徒时写道，基督徒的名称来自一位名叫 Christus 基督的人，他在提庇留皇帝在位期间曾被本丢比拉多处死。这段话出现在约公元116年写成的史书中。塔西佗本人对基督徒极为反感，用词轻蔑，显然不是在替基督教做宣传。因此，他提及基督被比拉多处决，反而被视为一项独立的佐证，证明1世纪确有耶稣其人被钉十字架的事件。除此之外，另一位罗马作家苏埃托尼乌斯也在著作中谈到过克里斯图斯的门徒姿势的情况，尽管细节模糊，但也暗示罗马社会知道有这号来自东方的新兴宗教人物。还有普林尼、塔勒等古代作者都略有提及基督徒的存在。这些零散的古典记录虽非详实的传记，但组合起来让耶稣作为历史人物的存在拼图变得更完整些。历史学家通常采用一条简单的逻辑来支持耶稣确有其人。如果耶稣只是虚构的，为何在他死后短短几十年间会突然涌现一群甘愿为他受苦致死的信徒？一个纯属捏造的人物，要使众多人坚信不疑并传播其教导是非常困难的。尤其在最初的门徒当中，有一些被传是耶稣的同时代人，他们完全可以分辨这个人是否真实存在。退一步说，即便耶稣的事迹在口耳相传中被夸大虚构，他至少也应该有一个真实的原型。
比如某位名叫耶稣的老师真的被处死，才会引发门徒的剧烈反应和宗教激情。否则，以犹太人严谨的宗教传统，不太可能突然集体编造出一个弥赛亚来自欺欺人，还甘冒生命危险去宣扬他。综合以上考察，学界主流的共识是，耶稣真有其人，但他的生平事迹在后来的信仰传播中被神化和传奇化了。换言之，耶稣作为一个普通人的存在是可信的，但圣经中描述的许多神迹奇事则属于信仰范畴，而非历史证据。几乎所有严肃的历史学者都同意耶稣至少完成了2件事：接受先知约翰的洗礼，并且最后死于罗马人的十字架刑罚。至于耶稣是否真行走过水面，让瞎子复明，乃至于从死里复活，那就超出了历史科学能验证的范围，要留给个人信仰去决定了。那么，如果耶稣确实存在并创立了基督信仰，我们接下来要问的是，为什么犹太教和伊斯兰教都不相信耶稣是救世主或上帝之子？要解答这个问题，得从耶稣的出身背景和2大宗教自身的信念说起。耶稣生于犹太民族，他的门徒最初也全是犹太人，然而他并没有得到犹太主流社会的接受。事实上，在耶稣生活的那个时代，大部分犹太人对他的态度是怀疑甚至敌视的。这背后涉及犹太教对弥赛亚的传统期待，以及耶稣本人言行与这种期待之间的巨大落差。自古以来，犹太人从希伯来圣经，基督徒称为旧约圣经中，解读出一系列有关未来拯救者弥赛亚的预言。他们相信，当弥赛亚降临时，会带来弥赛亚时代的种种美好景象，例如被各地放逐的犹太人将被召集回归故土，以色列民族复兴团结，列国之间将停止战争，普世实现和平，耶路撒冷的圣殿将被重建并充满荣耀，人们都认识独一真神，公义太平遍布天下。更重要的是，在犹太人的观念里，弥赛亚应该是一位人类君王，出自大卫王的后裔，秉承上帝旨意，但毕竟是人，不可能是神本人。因为在他们对上帝的严格认知中，造物主是独一无二，不会以人形现身的。简而言之，犹太人等待的是一位带领民族复国、践行神意的伟大人君。现在来看耶稣，他的一生并没有兑现上述任何一条犹太人对弥赛亚的期待。首先，身世出身的问题就让犹太教传统难以认同他。弥赛亚按照预言应出自犹大支派大卫王族的血脉，然而耶稣据说是童女玛利亚所生，并无人类生父。如果他真如基督徒所言由圣灵感孕，那生理上的父亲就不是约瑟，无从谈起大卫的直系血统。对犹太教来说，这种童真女所生、半神半人的说法反而成了他的减分项。弥赛亚应该是普普通通的人，怎会以这种超自然方式诞生？犹太教经典塔木德明确认定，弥赛亚只是受膏的人王，不可能是神，更非什么三位一体中的一位。因此，基督教强调的圣子道成肉身，在犹太人听来近乎亵渎，他们无法接受有人自称与上帝平等，或自称上帝之子。耶稣在福音书里多次以隐晦方式暗示自己是人子，甚至说过我与父原为一，这类话正是犹太祭司们视他为大逆不道的主因。他触犯了犹太教最核心的信条，上帝只有一位，绝无人可与他同级。对犹太人来说，三位一体的概念更是难以容忍的异端思想，近似把神拆分，等同多神信仰。他们每日诵念的祈祷词强调，以色列啊，你要听，耶和华我们的上帝是独一的主。在这种信仰告白中，耶稣被奉为神明的一部分是不可思议且不可接受的。除了神学上的分歧，耶稣的所作所为也未能符合犹太人对弥赛亚的现实期待。依犹太传统，真正的弥赛亚将带领以色列复兴。例如，先知以赛亚书与以西结书提到，被分散万国的犹太人要被召集回故土。然而耶稣传道期间并没有号召犹太人从世界各地归回，也没有建立一个强大的以色列王国。相反，在他死后不到40年，罗马人镇压犹太叛乱，摧毁了耶路撒冷圣殿，犹太民族反而遭遇更大的流散和苦难。
这恰恰与弥赛亚时代应有的荣景背道而驰。犹太人不会忘记，如果耶稣真是弥赛亚，为何圣殿不但没有高举过于诸山，反而在他离世后沦为废墟？从这个角度看，他不但没有完成弥赛亚的使命，甚至可说招致了灾难。所以在公元1世纪的犹太人眼里，耶稣最终被钉死，证明了他只是又一个假弥赛亚。当时类似自称救世主的人不止他一个，历史上出现过多次民众拥戴某人为救世主，但最终证明是场空欢喜的例子。耶稣的结局无疑也被归类为这样的失败案例。正如《申命记》中教导的，被挂在木头上的人是被上帝咒诅的。耶稣死于十字架，在犹太教看来等同于受到上天诅咒，怎可能是神所拣选的受膏君王呢？综上，耶稣不符合犹太教关于弥赛亚的信念，他没有带来国家的复兴与和平，也没有实现万民敬拜独一上帝的预言，更谈不上在世重建圣殿，坐上王位统治世界。相反，他的追随者却宣称他死而复活，升天为王，并要求人们奉他为主。这在犹太教传统看来简直是离经叛道，因此犹太人大多拒绝相信耶稣是弥赛亚，更别说视他为神。很多犹太教拉比顶多承认耶稣可能曾是一位出色的教师或道德先知，但绝不接受他具备神性或终极救赎的地位。除了信念上的因素，历史经验也加深了犹太民族对耶稣的抗拒。在耶稣死后的2000年间，犹太人经历了漫长的流亡和苦难，而其中相当一部分不幸偏偏来自那些奉耶稣为主的基督徒之手。中世纪的十字军东征，欧洲的宗教裁判所，各地的反犹骚乱，甚至20世纪的大屠杀，都或多或少和所谓基督教世界脱不了关系。许多迫害者打着耶稣基督的名义行事，称犹太人为弑主者，将他们视为异端或替罪羊。历代犹太人因拒绝接受耶稣而受到歧视乃至屠杀。试想，当一个民族长期受到标榜爱邻如己的基督信徒压迫时，他们会对耶稣产生什么观感？对犹太人而言，很难相信那位带来无数磨难的宗教的创始人竟会是上帝派来拯救自己的救世主。这并非理性神学争辩，而是刻骨的民族情感。犹太教和基督教的裂痕不仅源于教义差异，更因漫漫岁月中的历史伤痛而无法愈合。直到今天，在全世界1500万犹太人中，仍只有极少数愿意接受耶稣为弥赛亚，并改信基督教。绝大多数犹太人依然守候着他们传统中的弥赛亚预言，期待将来有一位真正的人间王者降临，带来终极的和平与救赎。对他们而言，耶稣只是历史长河中一位遭误认的犹太人，甚至可能是一个被神话包装的传说人物，而非他们等待的那位世界之王。说完了犹太教的不信，再来看看另一大宗教伊斯兰教为何不信奉耶稣为主。这里需要澄清的是，不信耶稣在穆斯林的语境里并不等于完全否定耶稣其人。事实上，伊斯兰教对耶稣其实抱有高度的敬意，只是不承认他的神性和救赎地位。让我们把历史快转至耶稣之后约600年，公元7世纪的阿拉伯半岛，先知穆罕默德创立了伊斯兰教。穆罕默德自称是承续亚伯拉罕信仰最后的使者，因此他十分重视犹太教和基督教的传统。在古兰经中，耶稣以尔撒埃撒的名字被反复提及。令人惊讶的是，古兰经提到耶稣的篇幅和敬意一点不亚于圣经。穆斯林相信耶稣是伟大的先知，玛利亚之子，甚至承认耶稣就是弥赛亚 Messiah 受膏者的身份。换言之，在伊斯兰教看来，耶稣确实是真实存在过的一位圣人，而且地位崇高。如果我们单从这点来看，穆斯林其实相信耶稣，相信他的历史存在，相信他的道德圣洁，甚至相信他行过奇迹。然而，关键在于，穆斯林所不信的是基督徒对耶稣的夸大其词。他们不信耶稣是上帝，不信他替世人赎罪，也不信他本身值得被崇拜。伊斯兰教有句核心信仰宣言，除了真主以外，没有值得崇拜的神明，穆罕默德是他的使者。这强调了真主即独一上帝的唯一性和至高性。在穆斯林看来，真主绝无子嗣与伴侣，因此基督教宣称
耶稣是上帝的独生子，在伊斯兰教眼中是对真神的僭越。古兰经中甚至直接批评了这点。经文说，他们说真主以人为子，天地万物都属真主所有，意思是上帝怎会有儿子？古兰经第2章又说，坚决不要说三，意思是不要说神有三位一体，止住吧，对你们更好。真主是独一的主，赞颂他超乎万有，绝无所谓的儿子。由此可见，穆斯林认为把耶稣捧为神或神子是犯了以物配主的大罪，也就是将别人摆在真主平等的位置，属于严重的偶像崇拜。因此他们坚决否认耶稣具有神性。在伊斯兰的观点里，耶稣和之前的摩西、亚伯拉罕一样，都是凡人，但都是伟大的真主使者。穆罕默德曾说，历史上真主派遣了许多先知来引导人类，耶稣便是其中之一，只是部分跟随他的人日后走偏了路，把他抬高到不该有的地位。其次，伊斯兰教不承认耶稣的十字架之死与复活，这一点与基督教信仰直接相矛盾。对基督徒而言，耶稣被钉十字架受死是为了赎尽人类的罪，随后复活战胜死亡是整个救恩计划的核心。然而古兰经明确地说，他们犹太人没有杀死他，也没有把他钉死在十字架上，只是事实在他们看来被混淆了。穆斯林对此的解读是，犹太人和罗马人确实试图杀害耶稣，但真主不会让他的先知蒙羞，受辱于敌人之手。在最后关头，真主施行了奇迹，让耶稣没有真正死于十字架。有的说法是耶稣在十字架上并未死透而被救下，有的则是更传奇的版本，有人代替了耶稣被错认钉死。民间传说猜测替身可能是卖耶稣的犹大或其他门徒。不管细节如何，伊斯兰的结论是，耶稣并未实际被处决，而是真主将他直接提升到天上去了。也就是说，在穆斯林眼里，耶稣并没有完成基督教所说的牺牲自我、流血赎罪的壮举，因为上帝根本不需要以这种方式来拯救世人。上帝要赦罪，凭他的仁慈直接赦免即可，无需一位义人被钉死。于是基督教最神圣的十字架在穆斯林看来就成了一场误会。他们认为基督徒误以为耶稣死而复活，但其实真相是耶稣被真主召回天庭，根本没经历死亡。有趣的是，虽然否认十字架事件的救赎意义，伊斯兰教倒是认同耶稣升天这件事，并且也期待他的再临。根据伊斯兰传统的末世论，耶稣目前被真主保存在天上，将在末日之前再次降临人间。当时世风日下，敌基督称作假弥赛亚或大敌基督。兴风作浪之际，真主会让耶稣作为一位正义的领袖重返地球，消灭敌基督势力，带来短暂的太平，最后在人间寿终正寝。是的，穆斯林相信耶稣将回来，但不是以基督徒所认为的荣耀之王身份，而是以真主仆人的身份来见证伊斯兰的真理。传统叙述中，末日时耶稣会打破十字架的符号，象征纠正基督徒的错误信仰；杀死猪，象征废除错误的禁忌，带领世人归依真主。最终耶稣会结婚生子，在地上活满若干年后逝世，和凡人一样埋葬。这听起来相当不可思议，却是许多穆斯林笃信的末世预言。他们甚至相信，如今耶稣就被存活在天堂中，等待适当时机再度来临。这是伊斯兰教赋予耶稣的独特角色，不是普世的救主，却是末世的辅佐者，辅佐伊玛目马赫迪，战胜邪恶。由以上可以看出，伊斯兰教其实承认耶稣，也尊敬耶稣，但绝不崇拜耶稣。在穆斯林的日常信仰中，耶稣被看作历史上伟大的先知之一，与穆罕默德、摩西、亚伯拉罕并列。他的名字常常伴随尊称，愿平安在他身上。穆斯林甚至敬重耶稣的母亲玛利亚，在古兰经里有一整章以玛利亚为名，讲述她贞洁顺服、奇迹怀孕产子的故事。可以说，穆斯林对耶稣的尊崇在某些方面不输给基督徒。他们相信耶稣行过医治病人、让死人复活等神迹，相信他是从未犯罪的义人，也相信他是弥赛亚。然而，这一切荣耀都是真主所赐，耶稣自己不是源头，
他只是传达真主旨意的使者，绝非神。因此，任何将耶稣当作神明敬拜或祈祷的做法，在穆斯林看来都是错误的。他们只会将祈祷献给真主，而不会奉耶稣之名祷告。这点和基督徒形成强烈对比。基督徒常以奉耶稣的名祈求，因相信他就是神。穆斯林则认为只有奉真主之名才有意义。总结来说，犹太教和伊斯兰教之所以不接受耶稣的神主地位，各有其深厚的信念根源。犹太教从本族历史和经文期待的是人间君王般的弥赛亚，耶稣没达成那些目标，反而被抬高为神，这对犹太人而言无法认同。而伊斯兰教虽然承袭了耶稣这位人物，却重新诠释了他的身份不再是神子，而只是神仆，因此拒绝基督徒给予耶稣的崇拜。同时，历史上的宗教冲突和误解让这三大宗教关于耶稣的争论更加复杂。犹太教徒曾视信耶稣者为异端叛徒，基督徒长期指责犹太人拒绝救主，甚至杀害救主，而穆斯林则自诩纠正了基督徒和犹太人的错误，给出了耶稣的正确定位。三方都坚持自己掌握了真相。那么，真正的耶稣究竟是谁？这恐怕是一个很难回答的问题。对基督徒而言，他是造物主亲自降世拯救人类的上帝之子；对犹太教而言，他充其量是一名被神过早召走的老师，或更严厉地说，是一个让百姓误入歧途的假先知；对穆斯林而言，他是伟大的预言家，但被后人神化了，必须还原其本来面目。事实上，就算抛开宗教不谈，历史学家试图重建历史上的耶稣时，也面临许多谜团。我们能确定他的一些事迹和言论吗？不太容易。新约圣经4卷福音书彼此之间都有差异，学者们推测其中有的段落带有作者神学加工。然而，在这些文献背后，我们依稀看见一个鲜活的人影，他来自加利利乡间，讲论天国近了，要人爱神爱人。他结交税吏和罪人，医病赶鬼，以表明上帝的怜悯。他也谴责伪善的宗教领袖，鼓励人凭信心亲近神。最后，他选择在逾越节上京，为真理与使命冒险，结果遭到当权者除掉。这些描写中，我们仿佛看到一位勇敢无畏又充满慈爱的教师形象。这或许就是历史上的耶稣大致轮廓。他的身上没有后世图像中的光环，只有沙尘仆仆的脚和温暖坚定的眼神。然而，历史上的耶稣只是故事的一部分，更重要的是，他死后所引发的信仰狂潮，使他从一介木匠之子变成神的儿子。他的几个渔夫门徒原本胆小逃散，但据说在确信他复活后，个个变得大无畏，在犹太会堂高官面前公开见证耶稣就是基督。这种剧便难以用理性完全解释，也许是集体幻觉、宗教狂热，还是真有奇迹，我们不得而知。但无可否认的是，耶稣的影响力在死后远远超出了他活着时的规模。短短几十年内，信奉耶稣的教派从犹太地区传到叙利亚、小亚细亚、希腊乃至罗马。到公元4世纪，罗马帝国甚至宣布基督教为国教，从迫害转为扶植。昔日被处死的犹太传教士摇身一变成为世人敬仰的救主，这是历史上绝无仅有的戏剧性转折。或许正因为耶稣身后的影响力如此巨大，各个文明对他的评价才会产生强烈分歧。犹太教、基督教、伊斯兰教这亚伯拉罕宗教三兄弟共享许多先知传统，却唯独在耶稣问题上水火不容。仔细想想，这其实也不难理解。如果耶稣真的是上帝降世，犹太教和伊斯兰教等于错失或拒绝了神的重要启示。反之，如果耶稣只是个人，而基督徒却对他顶礼膜拜，那基督教岂不是犯了偶像崇拜的大错？这问题攸关每个信仰体系的真伪，自然谁都不让步。历史没有给我们提供一纸客观的耶稣身份证，只留下这场持续2000年的论辩。到头来，也许真相本身超越了我们能掌握的范畴。我们所能确知的是，2000年前却有一位耶稣，他的思想和人格打动了一批追随者，最终改变了世界的宗教版图。但关于他的最高身份是神、是人、是骗子，则取决于你所站的立场。对基督徒而言，
真相在圣经中启示无疑，耶稣基督昨日今日一直到永远是同样的，他确实复活并掌权。对犹太人来说，真相则是耶稣为达成弥赛亚的任务，他不是应许之主。他们至今在西墙前哭泣祈祷的不是耶稣，而是那尚未来到的拯救。对穆斯林而言，真相在古兰经，耶稣是伟大的先知，但人们夸大了他，唯有安拉是独一的主宰。这三种截然不同的认知，哪一个会颠覆你的想法？视听者自有定夺。或许有人会问，难道就没有可能调和吗？其实今天也有些探索者尝试在耶稣身上寻找共通点，他们强调耶稣的道德教训，比如爱人如己、宽恕仇敌，认为无论宗教如何看待他的身份，他的教诲本身具有普世价值。这种观点在一些非宗教人群中颇受欢迎，把耶稣视为一位伟大的哲人或伦理导师，而不涉及神学争议。的确，如果撇开神迹和神性争论，耶稣在历史上留给人类的许多思想，例如怜悯弱者、反对虚伪、内在纯洁、重于外在律法，依然光彩夺目。然而，对于真正的信徒来说，耶稣从来不仅是老师这么简单，他的身份就是信仰的核心。如果不相信耶稣是谁，他讲了什么就无法完整理解。因此，到最后，我们可能不得不接受这样的事实：耶稣这个人物本身就像一面棱镜，不同角度折射出不同的真相。历史的耶稣或许隐约可见，但信仰的耶稣却因人而异。在信徒眼中，他是救赎；在怀疑者眼中，他是谜团。从古至今，有无数人为他奉献生命，也有无数人对他不屑一顾。尽管如此，他的名字横跨时空，一直传扬下来。时至今日，哪怕在世俗化的信息时代，耶稣到底是谁？这个问题依然引人深思。有人可能在研究比较宗教后，对宗教间的差异感到震撼。原来同一个耶稣，在不同文化心中形象天差地别，这本身就足以颠覆许多人的认知了。当我们回顾这一切，不禁感慨，一位拿撒勒木匠之子留给世界的是一连串未解之谜和丰富遗产。他让善良的人们找到希望，也让不同族群产生纷争。耶稣的故事远未结束，在基督徒眼中，他将有一天再来，公开向全世界证明他的身份。在犹太教中，或许最终来的弥赛亚才会揭示耶稣的不是真正的主。在伊斯兰教里，耶稣的再临会宣告伊斯兰的胜利。这些信念都充满了戏剧性的想象。而对旁观的历史学者而言，耶稣的再临或许不会出现在末日战场，而是体现在人类不断寻求真理、对话理解的努力中。当然，这已超出我们此刻讨论的范围了。让我们把目光收回当下。耶稣这位拥有25亿信徒所敬仰的人物，他到底存在过吗？综合历史证据，我们倾向于相信他的确曾在地上行走教导。但关于他是什么身份，为什么犹太教和穆斯林不信他，那答案取决于不同的信仰视角。我们从犹太教的经验看到了一种真相：没达成预言的人不是他们的弥赛亚。我们从伊斯兰教的宣告听到另一种真相：真主独一无二，耶稣只是他仆人而非儿子。而基督信仰则坚持自己的真相，唯有耶稣是道路、真理、生命。这些真相彼此矛盾，却又各有千秋。或许真正值得我们思考的是，为何这位耶稣能引起如此巨大的影响和旗舰？他给人类带来了什么，以至于千百年来无数人愿意为他生，为他死，也有无数人对他疑惑不解。当我们思索这些问题时，我们的认知也许正被一点点颠覆、重塑。无论你最终的信念如何，有一点可以确定，耶稣的传奇仍将继续，并且不断挑战着我们对信仰与历史的想象。